1501章，问题不大。夏师兄，您说实在不行请郭老，是不是因为方寒？边弘毅是对方寒没信心的。其实这也正常，凡是没当面见过方寒本事的人，哪怕听说过方寒名气，遇到类似的情况，也不会对方寒产生信心。边弘毅和之前很多人的想法一样，他承认方寒或许是天才，是年轻一辈中的佼佼者，可和老一辈名家比起来，肯定还是有差距的。之前夏清群信誓旦旦，自己不行可以请汤于权，实在不行可以请郭文渊。边弘毅这会儿觉得，夏清群请方寒应该就是给请郭文渊做准备的。外人请不动，自己的学生或许能请得动吧。方寒足够了。夏清群就站在别墅区门口的位置，看着远处车辆来的方向，心不在焉地回了边弘毅一句。方寒足够了。边弘毅一愣，这个足够是什么个意思？边弘毅还打算再问几句呢，柴斯要来了。柴先生。边弘毅现在是相当心虚的。人往往就是这样，之前名气有多大，出了事就有多心虚。像第一位医生柴家现在已经不怎么理会了，名医出错要比小医生出错严重的多。这个时候边弘毅自然是觉得既愧疚又丢人的。既然是夏主任请来的专家，我陪夏主任一起等一等吧。夏清群只是点了点头，没多说什么。相比起边弘毅，夏清群倒是没太过心虚。毕竟患者的病情发展到这一步，已经和边弘毅最初治疗的情况不一样了，自己拿不动，没把握也没什么丢人的。而且夏清群还没用药，还没治疗，这个时候柴家也找不上夏清群。有人或许觉得这种情况请人救场是坑人，其实不是，救场的人来了要先看情况，量力而为，有能力了帮忙，没能力不出手就完了。你看一看患者，难道还能看出责任来？要是这样，夏清群也不敢随便请方寒了。当然，要说救场一丁点损失没有那也不准确，救场这种事，存在能救和不能救两回事，能救自然是皆大欢喜，不能救。救场的医生名气太大的话，对自己的名气多少是有点影响的，这也是边弘毅请了不少人，很多人都不愿意来的原因之一。夏清群能来，不管能不能帮忙，这个人情边弘毅都要记得。这会儿已经下午六点多了，不过海亚是这边天黑的晚，依旧是大白天，这会儿相对来说也能凉快一些了，还有点风。站在这边等人倒也不感觉到热。大概过了十五六分钟，一辆普通的尼桑开了过来，尼桑在夏清群几个人边上停下，车停稳，方寒这才打开车门走了下来。车是酒店叫的车，档次自然不会太高，也就是寻常的滴滴跑车一类，并非酒店专属接送车。方寒刚下车，夏清群就急忙迎了上去。方医生，这次真是麻烦您了，这个时候还让您跑一趟。夏主任客气了。方寒客气地笑了笑道，走吧，先看看患者。病情紧急，方寒也就不耽误，先看情况再说吧。现在的方寒真的是已经有了罗元辰和周同辉等人那样的气质了，一举一动一言一行都显得很是随意，就好像一切皆在掌握。不说还有系统做后盾，关键时候有模拟卡，就说方寒现在的水平是一种宗师级技能在手，综合实力绝对是稳稳属于杏林第一人的水平了。有着这种水准，方寒自然也就有着和他实力匹配的自信。所以来之前方寒也没怎么问患者的情况，只是听夏清群说情况紧急，胎儿随时不保，方寒就火急火燎的来了，一路上也只是考虑着患者，考虑着胎儿，可以说方寒压根就没考虑自己解决不了这个情况。换句话说，方寒要是都解决不了，哪怕是罗元辰和郭文渊来了，也不一定能有什么法子了。夏清群和方寒说着话，一起前来等人的柴思耀则是有些懵。边弘毅还好一些，他毕竟是知道方寒的，刚才夏清群也说了，自己等的就是方寒，对边弘毅来说，他现在的冲击也就是电视上看到的和真人的差别，方寒真人要更帅气更年轻一些，可柴思耀是真的猛了。夏清群请的人是谁，柴思耀也猜测过，可能是江中市的某位名家，也可能是周边几个省份的，夏清群这个层次认识一些名家一手很正常。虽然没猜出是谁，可柴思耀一直觉得夏清群等的应该是一位六七十岁的素老，他是万万没想到夏清群等的竟然是一位二十五六岁，很多人总是纠结这个年龄，看起来和实际肯定有差别的小年轻。柴思耀还在懵逼的时候，夏清群已经带着方寒走到了柴思耀面前。柴先生，这位是江州省中医医院的方寒方医生，方医生是郭文渊郭老的学生，同时也是今年部委评选的名医，和我也算是同学。其他的什么东东柴思耀没怎么在意，
不过郭文渊的学生这个柴思耀还是注意到了，看在这一点上，柴思耀还是客气地伸出手。方医生，麻烦了。先看患者吧。方涵和柴思耀握了握手，依旧是刚才的话题。方医生请。柴思耀前面带路，方涵和夏青群跟在后面，边弘毅稍微慢了半步。原本夏青群其实还打算介绍一下边弘毅的，方涵一直说先看患者，夏青群也就没再在介绍上浪费时间，先看患者，等患者情况稳定了再介绍不迟。方医生，患者的情况比较棘手。一边走，夏青群一边给方涵详细的说着情况，同时低声叮嘱，要是您这边把握不大，那就作罢。夏青群原本想说切不可意气用事来的，想了想以方涵的名气，他给方涵这么说有些像是长辈给晚辈说话，不合适，我心中有数。方涵点了点头。进了别墅，上了楼，患者就在楼上的房间。以柴家这种财力，患者不住医院，在自己家瞧病是很正常的，病房还有专门的陪护，都是精通护理和医疗的。而且患者要是出现什么意外情况，柴家这边也能第一时间送患者去抢救或者治疗。进了房间，方涵就看到患者挺着大肚子靠坐在床上，显得相当无力，给人的感觉非常虚弱，虚弱中还带着烦躁。同时患者的眼睛也已经突出了眼眶，看上去非常吓人。方涵走上前，先看了患者的舌苔，舌苔呈黄色，而且一半已经没有苔了。看过舌苔，方涵这才给患者诊了脉，脉象红数间浮，是个热症，邪热内盛，问题不大。检查过后，方涵只起身，显得很是随意，也很是轻松的道，我开个方子，先抓药吃上一剂，避免滑胎，明天我再来看情况。一边说，方涵还一边左右看了看有没有纸笔。边弘毅和柴思耀都懵了，这会儿两人都觉得自己产生幻觉了，这么严重的情况，边弘毅都快急疯了，先后给好几位认识的专家都打过电话，很多人一听都急忙找借口推脱了。夏青群虽然来了，可刚才看了情况也不敢随便开方。方涵倒好，进了门简单的检查了两下，嗯，问题不大，先吃一剂。好一个问题不大，这问题要是都不算大，那自己这些年医起不是白学了。柴思耀也是差不多的心思，边弘毅不行，请来了夏青群也不行，这已经让柴思耀的心情相当沉重了，毕竟生病的是他老婆，肚子里的是他儿子，结果来了小年轻。进了门很是随意的一看，问题不大，倒是夏青群没觉得什么，所谓难者不会，会者不难，这一点不仅仅是在医疗领域如此，在各行各业都是如此。有时候在你眼中觉得很棘手的问题，在别人眼中不一定就棘手。你让学渣做一道难题，绞尽脑汁做不出来，人家学霸过来一看，我去，这么简单。这个难和简单本就是相对的，看对谁来说。不会，不得其法，不入其门，那就是难，会，知道法子，那就是不难。放在一两年前，方涵给患者治病，哪怕会，可能还要让夏青群指正一下，给夏青群点面子。那个时候他毕竟是新人，态度要有。可现在，完全不需要了，方涵本就是夏青群请来救场的，能救场，那就意味着水平比夏青群高，这个房间，方涵就是水平最高的。就是权威，他自然也不需要找谁商量，找谁指正什么的，所以就显得很随意，颇有郭文渊、罗元辰等人的风范。进了门，嗯，问题不大。您好，纸笔。柴思耀和边弘毅还在忙，房间就有护理已经急忙拿了纸笔到了方涵面前。方涵接过纸笔，刷刷刷写了一个方子，一抬头这才发现气氛不对。柴先生是不是还有什么疑惑？刚才的一切方涵其实都是下意识的，可以说是很自然的动作。这会儿抬头看到柴思耀和边弘毅的表情，方涵倒是反应过来了，人家这是对自己不太信任。第1502章，忐忑的边弘毅。方涵已经有一段时间没怎么遇到过被人质疑的情况了，特别是近几个月，所以刚才方涵还真没怎么想患者家属这边什么想法。方医生，您说问题不大。柴思耀并不懂医，他只是知道边弘毅都头大了，请来的夏青群也不敢贸然用药了，怎么方涵一来就风轻云淡的问题不大？这来的要真是郭文渊或者罗元辰，哪怕来的是尚文敏或者阮尚坤，这么说柴思耀也不会说什么，可方涵25、26岁的小年轻，这个风轻云淡是真的很难让人心中踏实。柴先生，方医生虽然年轻了些，可要说水平并不比一些知名老中医差，
我能请方医生过来，自然是因为方医生水平在我之上的。夏清群缓缓出声。说实话，方寒进门时候到现在的风轻云淡，夏清群也是有些愣的，可他毕竟是知道方寒的水平的，倒是没有过多怀疑，唯独有些感慨，自己和方寒这差距真是越来越大了。夏主任别误会，柴思耀急忙道，我没有质疑方医生的意思，只是有些疑惑而已。没事，方寒倒是很随意，笑着道，柴先生有什么想问的尽管问，医生治病救人，也没有什么不能对人言的，肯定要让患者家属心中有底才行。方医生，从昨天到今天，孩子的胎动已经非常频繁了，如果现在吃药，再出现什么意外情况，会不会导致胎儿不保？柴思耀虽然有些怀疑方寒，但是方寒的这个人确实是很让人欣赏的。从见面到现在，方寒给人的感觉一直是胸有成竹，毫无压力，进了门很是自然，说话也着实让人安心，倘若不是方寒的年龄，方寒这个做派真的是能给患者和患者家属带来极大的安全感的。嗯，方寒点了点头道，其实现在最棘手的其实就是这个问题，患者的情况看起来严重，其实没多大危事，棘手的就是胎儿的问题，所以我先开一剂药，目的就是为了避免滑胎和死胎，先让患者的症状缓解，胎儿的躁动减轻。患者这个情况到了现在，无论是边红衣还是夏清群都觉得棘手的，正是因为胎儿躁动有些厉害，胎动不安的情况有些严重，要是继续下去或者用药效果不大，是有很大可能造成流产或者死胎的危险的。越是危症越考验医生的水平和胆魄，边红衣是被吓到了，患者的病情越来越重，他就越来越心虚，自然是不敢继续了，夏清群则是把握不大。这种情况边红衣本就是找人救场的，夏清群觉得自己把握不大的情况下，自然不会轻易的把自己陷进去，而且方寒刚来的时候，夏清群也叮嘱了，没把握就不要插手，就当是过来看一下情况，损失一点面子，总比出了事被人追究责任要强。其实这个病之所以让边红衣心虚，让夏清群谨慎，除了患者病情棘手，胎儿比较危险之外，还有患者的身份。按照常理来说，类似于患者这种情况，普通患者，医生是不会上门的，你来医院治疗。到了医院，出现各种情况，医生随时会和家属沟通，怎么样了，会有什么后果了，该签字签字，该确认确认。医生肯定是会先把自己的责任摘清楚的。哪怕出现危局，要不要治，我现在治了有什么后果也要告诉患者家属，你能承担，我就治，你不能承担，我就不治。在医院内部，无论是规矩还是法则，其实都对医生有一个保护作用的，除非遇到上次王部长那种患者家属，大多数时候医生不至于束手束脚。可到了患者家中，不说边红衣治疗有没有犯错，第一点，无论是边红衣还是夏清群亦或者方寒，都是非法行医了。严格的来说，医生离开医院就已经没有行医资格了，医生上门其实就和非诊非刀是一回事了。边红衣来柴家，自然是想赚一份人情，想多赚点钱的，想多赚钱自然就要承担高风险，而站在夏清群的角度，风险也就更大了，他也就更谨慎了。既然方医生开了方，那就按照方医生的方子来吧。柴思耀还在犹豫，房门口柴其山的身影出现了，缓缓出声，房间内的事情有人已经告诉了柴其山，柴其山这才走了过来，拍板做最后的决定，让人去抓药吧。方寒把药方递了过去，边红毅急忙上前一把接了过去。边红毅接药方，原本倒不是说要自己检查还是怎么回事，而是打算亲自熬药的，中药的一些熬制有时候还是有讲究的，患者到了这一步，边红毅自然是更谨慎，都是亲自去抓药，亲自去熬药，生怕出现什么意外。只是接过药方，边红毅看了一眼又惊住了，药方上面药材不多，第一味药生石膏200克，生石膏这一味药前面都出现很多次了，什么药效什么效果不用多说，这个200克的药量哪怕是针对寻常的患者都算是大剂量了，更别说患者还是孕妇，怀孕7个月的孕妇用这么大剂量的生石膏，燕红一瞬间就被吓傻了。方寒要不是夏清群请来的，要不是来给他救场的，这要是在别的场合遇到，燕红一估摸着都要问一句，你这是保胎呢还是打胎呢。现在方寒算是他的外援，这会儿燕红一都不知道是该问还是不该问了。我看看吧。夏清群看出了边红毅的惊讶，拿过药方看了一下，入眼也是200克的生石膏。不过看到这个大剂量的生石膏，
夏青群和边弘毅的反应则是不同的。方寒果然是方寒啊，这个声势高在边弘毅看来有些可怕，在夏青群看来也有些可怕，但是对方寒比较了解的夏青群却对这个方子又有几分钦佩。方寒大剂量用药的一些病例夏青群是知道的，大剂量的大黄、声势高、附子等等，每一位敢大剂量用这些药物的医生要么是疯子，要么就是真正的名家，而在夏青群眼中，方寒无疑是后者。去抓药吧。夏青群拍了拍边弘毅的肩膀，这种剂量的声势高，患者如此棘手的病症，这两者结合，如果方寒不是想谋杀，肯定是胸有成竹。方寒会故意谋杀吗？肯定不会，那么必然是后者。这么简单的问题，其实是很容易想得明白的。边弘毅虽然心中忐忑，可夏青群如此笃定，他也不好说什么了。方医生，夏主任，咱们先下去喝点茶，吃点茶点，晚上我让人准备点夜宵，今晚两位就住在这儿吧。柴其山很是客气的招呼。住就不用了，明天一大早我再过来吧。方寒明白柴其山的意思，客气是一方面，不放心其实也是一方面。方寒晚上住在这儿的话，万一有什么异常也能随时解决。只是他住的并不远。不瞒柴先生，我这次来海亚其实是来拍婚纱照的，今晚还要拍夜景的，夏主任打电话的时候我那边刚准备好。说着方寒笑了笑又道，而且我未婚妻也有了身孕，晚上一个人的话我也有点不放心，酒店不算远，有什么事柴先生随时给我打电话就行。原来龙警官有了身孕了。夏青群之前还真不知道这事，闻言笑着道，怪不得前几天在燕京关教授说是三喜临门。方医生您这瞒得可真严实。柴其山也笑着道，原来方医生马上要成婚了，那到时候我可是要厚着脸皮讨一杯喜酒了。如果柴先生到时候有空，欢迎来喝喜酒。方寒笑着道，他清楚这个喜酒能不能喝，其实还要看患者的情况，痊愈了柴其山八成会来，没痊愈一切皆有可能呀。说着话，几个人来到客厅，喝了会茶，说了会话。等边弘毅回来，告诉方寒和夏青群患者已经用了药，方寒又和夏青群边弘毅聊了一阵，确保患者服药之后没什么异常，这才起身告辞。我让人送送您。柴其山笑着相送，还派司机送方寒回酒店，临上车的时候又道，那我明天一大早让人去接方医生您，到时候您和您的未婚妻一起过来，我这边准备早点。那就麻烦柴先生了。方寒并没有拒绝，客气了两句，然后上了车，车子缓缓而去。方寒离去，夏青群和边弘毅晚上则就留在柴家别墅。这一晚上边弘毅都是提心吊胆，总是担心出现什么意外。方寒的那200克生石膏还是让边弘毅很是有些忐忑。夏师兄，200克的生石膏真的没问题？边弘毅还是忍不住问夏青群。放心吧，明天早上看效果。夏青群很是淡定的看着书，别人开的200克生石膏夏青群自然是忐忑的，可方寒开的夏青群那是100克放心。说句实在话，倘若方寒没开这200克生石膏，夏青群心中可能还不是很放心，可有了这200克生石膏，他是彻底很放心。以方寒的水平，越是开出这种虎狼之药，越说明把握很大。第1503章好转。晚上方寒回到酒店已经是10点多，快11点了，夜景自然是拍不成了，再化妆什么的折腾好就差不多12点了。方寒是贵客，老板这边自然是相当照顾，夜景定在第二天晚上。方寒回来之后，老板还特意过来了一下，询问了一下白天拍照的安排，明天一大早我再过去一下，回来差不多是10点左右回来再拍。行，听方医生您的。老板很是痛快地点着头。刚才方寒回来的时候，老板其实注意到了方寒是被一辆劳斯莱斯送回来的，那说明方寒这次去看的患者应该也是非富即贵。方寒前脚到海亚，后脚就有重量级的患者求上门，这越发说明方寒的分量了，能给方寒这种名医拍婚纱照也算是一种难得的机缘。不是，方寒其实是稍微有点认床的，不过每次出门方寒都带着凝神香，晚上点燃，睡眠质量还是相当好的。第二天早上，方寒和龙雅欣刚刚起床，门铃就响了。打开房门，外面是赵曼妮。方医生，有人找您。方寒向门口看了一下，柴思耀竟然亲自来了。柴先生，快，里面请，我这刚起床。方寒急忙招呼。是我来的早了。比起昨天，柴思耀客气多了，考虑到房间还有龙雅欣可能在洗漱，并不进门。
我就在外面等方医生您吧。不碍事，进来吧。这会儿龙雅欣其实已经洗漱好了，没什么不方便的。柴气要这才进了门。方医生您慢慢收拾，不着急，我就在阳台上吹吹风。说着柴四耀就先到了阳台，赵曼妮给倒上了茶水。说收拾，其实也没什么好收拾的，也就五六分钟，方涵这边就准备好了。几个人出了门，柴四耀陪在方涵边上，真的是客气的不行。这会儿其实不过刚刚早上七点半，但是柴四耀已经有些等不及了，要不是考虑到来得太早不太礼貌，他是恨不得来得更早一会儿。海亚这边天黑的晚，天亮的早，不仅仅是边红毅昨晚上忐忑的不行，一晚上没睡好，柴四耀其实也是一样，任凭谁的妻子生病还怀着七个月的身孕都不可能睡得太好。站在医生的角度，边红毅其实也没什么大错，看病这种事本就是说不准的，西医还存在我真的看不了，去大医院吧，这种中医其实是不存在的，情况更复杂。可站在柴四耀的角度，自己的妻子病情越来越重，孩子都随时有流产和死胎的风险，没揍边红毅一顿，其实已经算得上柴家人有教养了。老同学，你这可不厚道，去吃饭不叫我。前往电梯间，正好要路过石宝来的房间，路过的时候，石宝来和他的女朋友也起来了，正打算去吃早餐，白天石宝来同样要拍照。出了门，石宝来就看到方涵和龙雅欣。石宝来昨晚拍照完已经比较晚了，没见方涵，这会儿遇到还以为方涵和龙雅欣是去吃早餐的。有点事出去一下，要是吃早餐肯定要喊老同学你了。方涵客气笑着道。施宝来这才注意到柴思耀。老同学你是真忙，出来拍个婚纱照还这么多事。施宝来是半开玩笑半羡慕的道。方涵的这种忙在施宝来眼中那就是排面了，出来拍婚纱按说是专门腾出的私人时间，还有这么多事，那真的是另外一种逼格了。这不凑巧吗？方涵笑了笑，也没过多解释，也没介绍施宝来和柴思耀认识，这种的话介绍就没必要了。既然遇上了，自然是一起乘坐电梯。在电梯里面，施宝来的女朋友总觉得柴思耀有点面熟，可就是想不起在哪儿见过。餐厅在一楼，方涵等人乘坐的这个电梯正好是酒店大堂附近的电梯。出了电梯，酒店外面一辆加长奔驰停在门口，两位身穿制服的青年站在加长奔驰两边，让人一看就知道是大人物出行。方医生，方太太，请。到了加长奔驰边上，柴四要亲自帮方涵和龙雅欣开着车门。宝来，你看。石宝来和女朋友正向餐厅走着，透过玻璃正好能看到这一幕，石宝来的女朋友惊讶的不行。石宝来家算是有钱人，什么奔驰宝马什么的都是买得起的，可出行接人加长奔驰那是真的比较罕见了。宝来，刚才和方涵一起的那个年轻人你知道谁吗？刚才在电梯内，石宝来的女朋友没想起来，这会儿倒是想起来了。谁啊？柴思耀。石宝来的女朋友道。柴思耀可是上过米国周刊的。柴思耀。石宝来也愣了一下，柴思耀的话那名气真的是相当大了。兰州省柴家虽然没有湘江李家、奥岛何家那么大名气，可前二三十年在商界的地位还真不比那两家差，也就是这些年有些没落。哪怕没落，瘦死的骆驼比马大，柴家这样的对石宝来家来说都算是庞然大物了。柴家边红毅和夏清群已经给患者做过检查了。奇怪，真是奇怪。边红毅很是有些想不通，不仅患者的症状有轻微改善，胎儿的躁动竟然消失了，患者本人看上去也没那么烦躁了。昨晚边红毅想了半晚上，睡得比较晚，早上一大早就起来了，起来之后又等夏清群起床，这才先过来给患者做了检查。柴思耀之所以急匆匆亲自去酒店接方涵，也正是因为夏清群说了患者情况改善，胎儿躁动消失。患者症状改善，胎儿躁动的症状消失，难道还不好？夏清群没好气的道，他都有些搞不明白边红毅这会儿是不是傻了。方涵算起来可是替边红毅解围的，患者好转不是应该高兴吗？夏师兄您误会了。边红毅急忙道。患者好转自然是好事，我只是有些想不明白。想不明白就对了，想得明白我也就不用来了，方医生也就不用来回跑了，人家来拍个婚纱照都被我叫过来帮你救场。是，这次真是谢谢夏师兄了，也要谢谢方医生。边红一点着头，他是高兴，只是站在医生的角度，求治愈方面让他觉得很纳闷。出去迎一迎吧，方医生应该快到了。说着话，夏清群就向外面走去，边红一急忙跟上。
两人到了外面等了大概五六分钟，车子就到了，车停稳，车门打开，先是龙雅欣下了车，然后才是方寒。龙警官。夏清群急忙笑着和龙雅欣打招呼。夏主任好。龙雅欣也笑着向夏清群打了声招呼。夏清群又介绍了一下边弘毅给龙雅欣认识。介绍过，柴思耀也下了车。方医生，龙警官，早餐我已经让人准备好了，咱们先去吃饭。柴思耀这会儿也入乡随俗，跟着夏清群一起称呼龙雅欣龙警官了。先去看看患者吧，看过我才有心情吃饭呀。方寒开着玩笑。都说方医生对患者负责，仁者医心，我今天算是见识到了。柴四要急忙接话。检查患者，龙雅欣就没必要去了。方寒和夏清群边弘毅还有柴四要到了房间。这会儿患者已经醒了，看起来你和昨天没太大的改善，但是仔细看能看出患者没有昨天的那种烦躁感了。方寒给做了个检查，摸了脉，几个人出了房间。胎儿的躁动已经消失了，患者的烦躁也减轻了很多，情况正在转好，昨天的方子继续吃着，再吃三剂，到时候我再来吧。这个并不是一时半会能痊愈的，昨天来的时候方寒就知道自己可能要多留两三天了，还好海亚这边气候不错，就当是旅游了。现在婚宴的地方已经定了，结婚照拍完其实也没什么事情了，当然还要通知一些亲朋好友，这个和龙雅欣商量一下，在海亚也能通知，不影响。听方医生您的。柴思耀笑着点头，昨天他还有些质疑，今天已经是彻底服气了。用药之后患者可能还会有一些别的症状，都是正常反应，不用太担心，三剂要吃完我再来，中间要是有什么意外情况也可以随时给我打电话。方寒笑着道。谢谢方医生了。柴思耀一边带着方寒几人前往餐厅，一边客气你的道。方医生您过来拍个婚纱照还让您来回跑，真是过意不去。患者重要。方寒笑着道。别说是拍婚纱照，哪怕是正在结婚遇到急诊该去也要去啊。说着话几人就到了餐厅，龙雅欣已经到了，几个人落座吃了早餐。柴家这边准备的早餐还是很丰富的，营养搭配也合理，比酒店那边要好一些。因为还要拍婚照，吃过饭方寒和龙雅欣就起身告辞，柴四要又派车送着方寒和龙雅欣回了酒店。边弘毅这边其实是有一肚子疑惑想向方寒请教的，只是方寒是来也匆匆走也匆匆，他一直找不到机会，这心中像是猫爪一样。第1504章被套路了。回到酒店比方寒预想的时间要早一些，也就九点，摄影师化妆师这边早就在等着了。方寒和龙雅欣回来之后稍微休息了一下，然后就化妆定妆选衣服拍照，一天换了好几个地方，除了吃饭一整天都是跟着摄影师转悠。到了晚上11点婚纱照总算是拍完了，当天拍完婚纱照比较晚，结束之后方寒和龙雅欣也就休息了。第二天早上吃过早饭，老板这边请方寒和龙雅欣还有石宝来和他女朋友一起去选照片。方医生，今天我们这边就要返回了，您这边我就不安排了。嗯，你们回吧，多耽误了你们一天，挺不好意思的。按照之前的计划，其实人家老板昨天下午就该返回了。方医生客气了。老板笑了笑又询问石宝来，石先生您这边怎么安排？我们不急，到时候和方寒一起回，正好方寒也在这边，人多热闹不是，两个人转其实也没什么意思。石宝来现在自然是巴不得和自己这位老同学多相处一阵子，以前大家是同学就有基础，现在在打关系，要比那种完全不认识的陌生人开始建立关系要容易得多。石宝来刚回国，虽然是因为要结婚回来的，可结婚之后他也不打算再出去了，就会逐渐开始接手家里这边的生意。做生意最主要的自然是人脉，刚回国就能遇到方寒这么一位老同学，石宝来觉得也是自己的运气了。那行，那我这边就不安排两位的行程了。老板笑着点头。寻常拍婚纱照自然是一起来一起回，行程都是他们安排好，方寒和石宝来特殊老板也就不管了。选好照片，石宝来就建议一起去海边转一转，方寒也没意见，四个人转悠到吃午饭，吃过午饭就各自回了房间。下午老板那边走的时候过来打了声招呼，一群人也就返回了。老板走后下午方寒和龙雅欣没出门，商议着请那些朋友。按照方浩洋的算法到时候来的人肯定是不少的，但是正儿八经邀请却又是另外一回事。目前来说方寒这边的朋友也是分好几个圈子的，
有的人需要亲自打电话通知，有的人需要发信息通知，剩下的那就是不请自来了。这倒不是方涵区别对待，而是婚礼请人这个是真的很难拿捏的。像罗元辰、周同辉、叶向云、唐云冲这些人，方涵肯定是要一个一个打电话的，人家能不能来，这个通知肯定是要到的，而且还必须亲自打电话，这算是一种尊重。像一些同学，其他医院认识的一些医生，按照常理来说其实也是要打电话通知的，可这些人真的太多了，都打电话的话没完没了不说，给谁了打，给谁没打，遗漏了谁，这到时候都不好。方涵和龙雅欣的意思，这些人群发一个消息通知一下。现在方涵和龙雅欣纠结的其实就是什么人该群发这个通知，什么人不该发。家里亲戚那边，方涵家有田玲女士和老方同志通知，龙雅欣家有龙卫国夫妇操心，这边是无所谓的，龙雅欣本人的同学朋友其实也不复杂，唯独方涵这边真的比较麻烦。按说以方涵这种层次，凡是通知很多人都是很高兴的，很乐意来的，可保不齐有些人觉得方涵装逼，结个婚都通知，我和你熟吗？知人知面不知心，有些人方涵觉得还行，保不齐人家其实很讨厌方涵呢。以前怎么没觉得这么麻烦？商量了一阵，方涵都有些哭笑不得。其实这也是方涵这边性子考虑的比较多，有些人可能不会这么考虑，我通知该通知的，至于别人什么想法考虑不到那么多。方涵和龙雅欣一个是医生，一个是警察，不管原来的性子如何，这两个职业干的时间长了，其实都会影响各自原本的性子的，总是怕让人家不舒服。人敬我一尺，我敬人一丈。方涵和龙雅欣就觉得，人家能来参加你的婚礼，或者说愿意来参加你的婚礼，这本就是一种对你的认可。因为站在方涵和龙雅欣的角度，他们要是不待见谁，或者觉得和谁交情不够，那是不怎么乐意去参加别人的婚礼的。你结婚和我有什么关系？来者是客，你不能因为现在名气大了，认识的人多了，就觉得以前的一些同学，或者以前认识的一些医生，人家就是巴结你。哪怕人家是巴结，你这么看，其实就是有些不合适了。要不直接发个朋友圈，到时候谁要来就来吧。龙雅欣建议道，这样是不是不尊重人？方涵又有些纠结，要不朋友圈发一个，然后再群发，先发朋友圈，一部分人可能会主动询问，这样就不显得尴尬。龙雅欣想了想又提议道，这样倒是行。方涵想了想，龙雅欣这样算是比较稳妥的了。原本群发这个群体方涵就有一个范围了，先发个朋友圈，到时候有人问，这些人再加上没人问也没在范围之内的，那就不考虑了。真的考虑不到那么多，距离婚期也就半个月了，商量好，方涵就开始先给需要打电话的人打电话。罗老，我是方涵，对，没什么事，请您喝喜酒，对，这月20号，喂，叶师兄，请您喝喜酒呢。罗元辰、周同辉、叶向云、唐云冲、谭广明这边方涵都是一一打了电话，就这人都不少，方涵是足足打了一个多小时，这才打完。喝口水。方涵端起茶杯喝了口水，结个婚真的是太累人了，下辈子再也不结了。方涵这边刚刚喝了口水，电话竟然响了，看了一眼来电显示是全老。全老您好。方涵急忙接了电话，你个小兔崽子，喝喜酒不叫我，怎么的，瞧不起我？方涵这边刚开口，全老就很是不高兴的开始质问，哪能呢，我这电话正在打着呢，您是重量级的，自然是最后通知。方涵苦笑连连，全老，冯老这边一些人方涵是真没打算通知的，虽说有交情，可方涵总觉得和人家交情不深，没想到这才刚打完电话，全老就来质问了。看吧，我是重量级的。全老好像给谁说着话，全老是重量级的，我是无关紧要啊。然后方涵就听到电话那边罗元辰的声音，我去，罗老竟然和全老在一起呢，怪不得打来电话语气这么冲。方涵打电话第一个是打给罗元辰的，第二个是周同辉，然后是叶向云、谭广平那些人，那就不分先后了，想到谁就打给谁。没想到罗元辰竟然和全老在一起，刚才方涵给罗元辰打了电话，全老就哼哼着很不舒服，不过想着这小子总会给自己打电话吧，结果左等右等，等了一个多小时，方涵竟然没打给他，这一下全老就不高兴了，这小子是没打算通知自己，换个人全老真不在意，你不通知我，我还不稀罕去呢。可方涵全老是真喜欢，而且全老也知道方涵的性子，没觉得方涵是瞧不起自己或者不重视自己，可能是不好意思吧，
要不说要是喜欢谁了，真的是会站在对方的角度考虑，要是讨厌谁了，那也会挑出你很多缺点，全老就是这样。没等到方涵的电话，他就主动打了过来，之前其实都打过一次了，正在通话中。原本是拍个马屁，这下倒好，拍了这位，得罪了哪位？哪能呢？方涵笑着道。他知道两位老人家都是开玩笑，其实没生气的意思。这月20号是吧？全老问了一下日子，不等方涵回答，就很是有些傲娇的道。20号我不一定有空，到时候再说吧，其他那几个老家伙你也不用通知了，我转告他们，到时候谁有空谁去。好吧，刚才嫌没通知，现在自己不一定有空。您老忙的都是大事，我这是小事，所以没敢打扰您。方涵急忙道。看吧，本意暴露了吧，原本就没打算通知我，还说我是什么重量级的。全老哼道。你个小兔崽子，现在也学得油嘴滑舌的，当我老糊涂了。方涵又被套路了。方涵也是有些郁闷，像自己出道以来在和人斗嘴方面还很少战败过呢，比如方浩洋、显奋、龙诸如此类，都是他的手下败将，这次竟然被全老套路了。想着，方涵还下意识看了一眼龙雅欣。看我做什么？龙雅欣瞪了方涵一眼，老实赔你的罪吧。行了，不逗你小子了。全老笑呵呵的道。不过到时候真不一定能去，罗老也差不多吧，看情况，你小子的喜酒我们几个老家伙还是很想喝的，就怕到时由事不由人。我知道，那全爷爷再见。方涵长长出了口气，这些老资格有时候还真不好糊弄啊。1505章，准备返回。本人方涵，自定于本月公历20号农历腊月初八，于江中市北华林院和龙雅欣女士举行婚礼，届时略备薄酒，欢迎各位亲朋莅临。方涵编辑了一条朋友圈，配了两张婚纱照的照片，然后征求龙警官的意见。你觉得这样发怎么样？龙雅欣看了一眼，很是傲娇的道。你结婚就结婚，写我干什么？方涵。那我要不要编辑一个征婚启事，20号准备结婚，还差个新娘，问问有人愿意吗？你敢？龙警官下意识就有了危机感，等话出口才觉得自己有些敏感了。不过说真的，方涵要是发消息征婚的话，估计有很多人会报名吧。单单江中院那么多小护士女医生，就能办一个选美大赛了。那我到底发还是不发？方涵征求着龙警官的意见。你爱发不发？龙警官顿时觉得很没面子，人家开个玩笑，自己就露底了，是不是有些太没底气了？这样子的话，以后结婚是不是会没地位？要是家暴的话，自己好像还打不过这个家伙。说又说不过，打又打不过，好气哦。在全老那边吃了亏，在龙警官这边好歹找回来点底气，方医生还是相当高兴的，直接点了发布。只是自己这种心态算不算有点窝里横？方医生要结婚了。我去，劲爆消息。恭喜。恭喜加一。恭喜加二。恭喜加10086。方涵的朋友圈发出去，短短的几分钟，点赞就上百了，下面的评论非常多。原本只是江中院和外面一小范围的人知道方涵要结婚的消息，现在整个朋友圈都知道了。一部分人在朋友圈回复着要喝喜酒，一部分人则直接发消息询问了，有人甚至还直接打了电话过来。像西京的程云海、协和的张家豪、沪上医院的苏学文，这些人原本也不在方涵的邀请名单之内的，毕竟只打过一两次交道，并不算输。现在都打电话过来询问了。发了朋友圈，方涵暂时没有关注，因为施宝来带着他的女朋友过来了，喊方涵和龙雅欣一起下去转悠。第二天吃过早餐，方涵这才看了一下朋友圈，点赞的、评论的足足上千人。根据朋友圈的回复和评论，方涵又整理了一下名单，然后开始群发消息，再加上有的人收到消息还打来电话，足足折腾了一个上午。柴家今天已经是柴思耀的妻子服药的第三天了，是方涵复诊之后服药的第三天了。从昨天晚上开始，柴思耀的妻子其实就开始有了别的症状，只是当时还不算太严重，到了今天上午的时候情况已经比较严重了。夏主任、边主任，要不给方医生打个电话？到了下午10分，柴思耀是彻底坐不住了，征求着夏清群和边红毅的意见。从昨天开始，他的妻子症状有所变化，到今天已经大便不通，小便也很少，而且舌苔也已经从黄色变成了黑色。舌苔这边柴思耀不通，但是大便不通、小便不利，这已经足够让人担忧了。
其实上午的时候柴思耀就想给方涵打电话的，只是有些张不开口，毕竟按照方涵所说的复诊时间，明天早上方涵就会过来。而且方涵走的时候也说了，吃药之后患者的情况可能会有所变化，症状可能会有所加重，都是正常范畴，不用担心，现在方涵还没来。就急呼呼的给人家打电话，就显得有些不相信人。在自己爱人生病期间，柴思耀其实已经有过多次变化了，先是对边弘毅很客气，让人开车接边弘毅过来，之后因为病情加重又对边弘毅冷淡，夏清群来了之后柴思耀也对夏清群给予厚望，谁曾想夏清群也没把握。方涵来的时候柴思耀其实是有些不信任的，谁曾想人家一剂药胎儿的躁动就消失了，等于缓解了最危险的一个情况，现在病情变化，自己这边又着急，就真的有些不合适了。从症状上来看，患者现在的表现应该是邪气从里向外的一个表现，这恰恰说明方医生之前的法子对症了。夏清群倒是比较淡定，耐心的给柴思耀分析道，患者之前是邪热内盛，方医生用了药之后，邪气已经从里向外开始走了，当邪气从里向外走的时候，患者的舌苔就会出现变化，会由白变黄，甚至由黄变黑，而大便不通等症状的出现，其实也是邪气正在寻找外出通路所导致的。说着，夏清群见到柴思耀不是很明白，用通俗的语言道，直白一点来说，就是现在邪气已经战败了，战败了就要逃，而患者现在出现的这些症状，正是邪气逃跑过程中产生的种种症状。这么说不用太担心。柴思耀问道，今天刚吃了第三剂药，明天早上等方医生来了看情况吧。夏清群点了点头。方医生这次来海亚是拍婚纱照来了，上次已经打扰方医生了。柴思耀这才点了点头，强忍着心中的不安。给柴思耀解释过后，夏清群则和边弘毅就坐在别墅门口的凉亭喝着茶。随着患者的病情变化，夏清群是越发的佩服方涵了。方涵两天前复诊的时候竟然就猜出了患者的病情变化，这说明患者的情况其实都在方涵的掌握之内，别人都是见招拆招，方涵这境界已经到了预判的境界了，你还没出招，我就已经知道你要出什么招数了。柴思耀这边一晚上又是提心吊胆，第二天一大早又亲自到了酒店去接方涵，这次方涵没让龙雅欣一起跟着来，而是一个人来的，这次复诊也是最后一次复诊了，今天不回，明天方涵也就要回江中了。在海亚这边已经待了好几天了，婚期越来越近了。下了车，方涵依旧是直奔病房，查看了患者的情况。现在患者的表现正是邪气从里而外的一个表现，这是好事。做过检查，方涵就很是自然的开始解释，说的话和昨天夏清群说的一般无二。是夏主任昨天都已经说过了。柴思耀点着头，感谢道。还要谢谢方医生您，要不是您，我这几天都不知道该怎么过了。虽然这几天柴思耀依旧是夜不能寐，但是在方面面前他却要表现得自己很淡定的样子。方涵笑了笑继续道，虽然现在邪气正是由里而外，但是我们也不能就这么看着邪气僵持不出，还是要用泻下的法子驱除下焦邪热。泻下？方涵刚说完，边上的边弘毅就禁不住惊讶出声，出声之后这才意识到自己有些失态。夏清群瞪了一眼边弘毅，自己这个师弟真是猪队友。柴思耀这边其实不懂这些的，患者家属不懂，有时候其实是好事，不懂才不会乱掺和。当医生其实最怕遇到那种一知半解的患者或者患者家属，明明知道的不多却总是自以为是，用自己知道的那一丁点东西去质疑医生，还要和你辩论。遇到这种患者家属，医生就要用更多的时间去给对方解释，让对方明白，这个时候其实往往会耽误治疗的时机。在治疗上，医生是需要给患者家属说明会出现的一些意外情况，但是真的没有必要去给患者家属说明治疗的原理，怎么治，手术怎么做，为什么用这个药。人家医生八年医科大学出来之后，又在医院摸爬滚打十来年才闹明白的问题，是一句话两句话能给你个外行说清楚的吗？简直就是搞笑。原本柴思耀并不懂这个泻下通里之类的意味着什么，现在边弘毅这么一出声，柴思耀哪怕再不懂也知道这个法子可能有什么缺陷或者风险。患者现在气机不通，邪阻于下焦，患者又是孕妇，如果采用泻下之法，是有可能对胎儿造成影响，严重的时候可能导致流产。夏清群只好先解释了一下，然后又道，不过方医生肯定是有办法的，柴先生您也不用过于担心。边弘毅吓得不敢开口了，他刚才其实也是这想法，所以有些惊讶没控制住。方涵笑着接口，
没有夏主任说的那么严重。黄帝内经里面有说，有故无允，亦无允也，便秘腹泻对正常的孕妇来说确实有造成滑胎的风险，但是对于患者来说却没什么大碍。这就好比中医中的砒霜和附子，正常人吃了自然是相当危险的，可要是患者正好对症，不仅无害反而有益。说着方寒提笔写了一个方子，写得比较仔细，写好之后交给边弘毅，几个人出了病房，一边走方寒一边道，这个方子按照我上面写的备注来用，用完即可。我这边最迟明天就要回江中了，可能没办法再来复诊，有夏主任和边主任在，应该不会出什么大问题，有事也可以给我打电话。方医生要走？柴思耀闻言一惊，这个时候他是很不愿意让方寒走的，婚期将近，还有很多事要办，没办法，柴先生理解一下。方寒笑着道。听方寒这么说，柴思耀也不好挽留，只好点头。到时候方医生大婚，我一定亲自前往，非常欢迎柴先生。方寒笑了笑道，柴夫人这边已经七个月身孕了，要不然柴先生带着夫人一起来那就更好了。方寒这么一说，柴思耀也禁不住笑了。方寒这么说也就是变相的告诉他，到时候他妻子肯定会彻底痊愈。第1506章求婚。现在的方寒办事风格确实已经变化了很多，主要是自信了很多，在有些方面就不需要拖泥带水。说着话，柴思耀依旧是先带着方寒三个人去餐厅用餐，他自己则吩咐人去抓药。早上起来，夏清群和边弘毅两人同样还没吃早餐，这会儿总不好让方寒和夏清群先吃着，让边弘毅去忙吧。而且随着患者情况的变化，随着对方寒的信任，柴思耀对边弘毅这边态度也有了变化，毕竟无论当时情况多么糟糕，边弘毅总是没放弃，一直在想办法。夏清群是边弘毅请来的，方寒是夏清群请来的，从某种意义上讲，方寒的到来其实也是人家边弘毅的原因。今天龙雅欣没在，边弘毅也就没什么顾忌了，一边吃一边问方寒，方医生，从患者的症状来看确实是热症，为什么我之前用的方子却导致患者的病情逐渐加重呢？这个问题边弘毅疑惑了好几天了，而且这个问题边弘毅还就要当着柴思耀的面问，主要是为了让柴思耀知道他并非不尽力，也并非没把患者当回事，而是真的某个地方出错了。虽然是热症，热症也各不相同，患者的情况是邪结于内，像这种情况是不能用大苦大寒之类的药物的，因为苦寒的药物性燥，更损津液，甚至可能造成冰服邪热的严重后果。方寒笑着给边弘毅解释道，津液耗损津液。边弘毅一拍额头恍然大悟，我就说怎么会越来越重，原来是这个原因。而夏清群在边上又给解释了一下，主要是给柴思耀解释。吃过饭，柴思耀派车送着方寒回了酒店。原本柴思耀这边是打算帮方寒订机票什么的，只不过被方寒拒绝了。回到酒店又在这边待了一天，第二天上午方寒就和龙雅欣返回了江中，当然同行的还有石宝来和他的女朋友。抵达江中机场，赵曼妮这边早就安排好了接送的车子，这让也早就安排好车子的石宝来又是一阵感慨，老同学，那咱们就暂时分开了，到时候我过去喝喜酒。好，欢迎。方寒点着头。等到石宝来和他的女朋友上了车，方寒这才和龙雅欣赵曼妮一起上了车，回到了北华林苑。欣欣回来了。田玲女士见到龙雅欣比见到了亲闺女还亲，急忙招呼，同时还埋怨方寒，这么点东西一个人还拿不完。方寒目瞪口呆，自己这边可是拿了好多东西的，龙雅欣几乎也就提了一个空袋子，至于吗？田姐您变了呀，再也不是那个宠爱儿子的宠儿狂魔了。欣欣，海洋那边热吧？田玲女士压根没搭理方寒，先招呼龙雅欣坐下，又是倒水又是拿水果的。还行，不算太热，这个季节其实去挺好的，您和方叔叔有空其实也可以去那边转转，风景还是可以的。方寒和龙雅欣这次去那都是有人陪同，去了住的是酒店，吃饭出去转也都是有人安排好，倒是没有体会到很多人说的那种宰人的场景。海亚那个地方要是除却花费的话其实还是蛮不错的。我们还逛个啥呀？田玲女士在龙雅欣边上坐下，还帮龙雅欣削着水果。你和小寒马上就要结婚了，你现在已经有了身孕，等过了春节慢慢的也就显怀了，各方面都要注意，等孩子出生了你们这么忙还不是要我带孩子。方寒放好行李出来，正好听田玲女士说到这儿，
心中恶意的猜测，田姐现在眼中全是未来儿媳妇，是不是也是因为人家人质在手？我妈现在其实也没事干，到时候可以帮忙的。龙雅欣笑着道。那怎么行？田玲女士顿时就像是护崽子的老母鸡，急忙道。亲家母不是还要上班吗？孩子我和你方叔叔带的过来。虽然是亲家母，可自家的孙子被别人带，田玲女士还是有种别人在自己碗里抢食的危机感。最主要的是龙雅欣那是独生女，等孩子出生了，亲家那边肯定也是相当稀罕的，这要是要接过去带，自己是不同意呢还是不同意呢？我爸呢？方涵走过去拿了一个橘子，一边包着一边问田玲女士。去学校了。田玲女士道。去学校了。方涵一愣。老方同志自从受伤之后已经办了休假了，这学期是不用去上课的，这都眼看着要放寒假了，去学校。这不你要结婚了吗？你爸带了条烟去学校通知去了，一些关系好的同事还是要打个招呼的，人去一下显得郑重。家里这边的亲戚都是老方同志和田玲女士通知，田玲女士这边除了娘家人和几位关系好的朋友，其实人不多，老方同志那边其实人不少，学校很多同事那都是有礼尚往来的。老方同志开着方涵原本开的50，这会儿也是刚到学校。原本这辆50方涵是留在这边给医馆拉东西的，不过大多情况下其实用不上，也就成了老方同志的代步工具了。最初这辆车就是给老方同志买的，当时老方同志还傲娇不怎么乐意，方涵也就自己开了，现在成了二手车，老方同志倒是经常开了。要不说这人啊，没钱的时候喜欢穷讲究，有了钱了反而随意了。当时彭化村还没拆，方涵也还在实习，钱不多，大多数钱其实还是人家警局给的奖金，也就买了辆50。老方同志觉得50没面子。那玩意拉拉东西可以代步，怎么开得出去？现在家里拆迁了，儿子出息了，老方同志反而无所谓了。别说开辆50，老方同志平常就是穿着大裤衩子、大拖鞋、大背心出门，迎来的也是彭化村村民们羡慕的目光。呀，方老师。老方同志刚下车就遇到熟人了。我说方老师，您现在无论怎么说都是千万级别的富豪了，就开辆50。平常又不出门，这车还是我儿子淘汰下来的。老方同志说着，已经从车里拿出一条华子，一边拆着封一边道。遇到了顺便通知一下，20号我儿子结婚，到时候来喝喜酒。说着老方同志已经拆开了华子，递了一盒过去。这是喜事啊，到时候肯定要去。说话的老师接过华子，笑呵呵地点着头。这是现在就开始发喜烟了。看着老方同志拎一整条，见面就是整盒发，说话的这位还真是相当羡慕啊。平常有人有孩子结婚，见了面发喜烟那是常理，可都是论根的，还都是20来块左右的，像老方同志这样整盒发那真是很罕见了。这可是华子啊，说话的老师都有点舍不得抽，这装出去可以装好几天逼了。老方同志所在的学校只是普通中学，哪怕平常有家长送礼都很少有送华子的。拿着抽吧你。老方同志伸手又拎了两条，挥着手。我先去办公室那边。正所谓有其父必有其子，方老爷子好面子，虚荣心强。老方同志虽然没老爷子那么可怕，可那也是喜欢面子的，现如今不差钱了。儿子出息了，不装个逼都对不起儿子这么出息不是。这会儿不过是刚吃过午饭，方涵和龙雅欣上飞机前吃了，在飞机上又吃了点，趁着田玲女士和龙雅欣说话，方涵又熬了个汤和龙雅欣分着喝了。喝了之后两人就下了楼溜达，不知不觉就到了小区不远处的公园。这个公园方涵都来了几次了，龙雅欣来的次数不多。两人也没什么目的，就是随便散步走走停停。正走着看到不远处站了好多人，远远的方涵和龙雅欣就听到有人起哄。答应他，答应他。在一起，在一起。走近了才发现有人在求婚，比较宽阔的地方用鲜花摆了一个 love。男孩手中捧着玫瑰，单膝跪在一个女孩子面前深情款款。女孩子娇羞带喜接过玫瑰，两人抱在了一起，边上人一阵欢呼。看到这一幕，方涵冷不丁道，我好像还没求婚是吧？龙雅欣，你没求就没求，故意这个时候说出来气人吗？要不我也求个婚。方涵征求龙警官的意见。你爱求不求。龙雅欣哼了一声，转过头不搭理方涵，这家伙绝对故意的，倒追的人就是这么可怜吗？方涵则是左右看了看，不远处草坪边上有一大片荒草，正是狗尾巴，
草只不过这个时候早就枯黄了，只不过没人清理。方寒走过去踩了一大把，然后捧着到了龙雅欣面前，单膝跪地。漂亮的姑娘，嫁给我好吗？龙雅欣看着方寒捧着一把已经枯黄的狗尾巴草，顿时哭笑不得，这货就拿这个求婚。原本方寒也只是和龙雅欣闹着玩，谁曾想那边刚结束的人群注意到了这边，瞬间围了上来。答应他，答应他，在一起，在一起。龙雅欣郁闷的不行，急忙一把接过狗尾巴草。快起来吧，别丢人了。呜、哦、边上的人又发出一声欢呼。方寒和龙雅欣俊男靓女，众人的欢呼声比之前还要热烈不少。手中还捧着玫瑰的女孩看着方寒，又看着龙雅欣手中的狗尾巴草，然后再看看自己相貌平平的男朋友，顿时觉得自己手中的玫瑰好像没那么香了。第1507章婚期制。方医生向龙警官求婚了。是吗？求婚了，在哪？方医生求婚肯定相当浪漫吧，想一想就让人羡慕。不知道是谁竟然把方寒求婚的场景拍了去，而且还传到了抖音，短短的两天时间竟然火了。标题就是最浪漫的求婚。一位相当帅气的男神，比偶像明星还要帅气的男神，手捧狗尾巴草向自己的女朋友求婚，不得不说真的是很吸引眼球的。我去，方医生竟然。不知道江中院的那个小护士刷到了这条抖音，然后很快就在江中院传开了。原本不少人还猜测方寒求婚肯定是相当浪漫的，或者是某家西餐厅包场，或者是某家大酒店的舞会厅，或者是电影院，没想到竟然是在很普通的公园，就是一捧狗尾巴草。拍视频的人也是相当的有才，竟然还拍摄到了不远处那一片没人清理的枯黄的在北风中摇曳的狗尾巴草。很显然方寒手中的狗尾巴草就是从那儿采来的，这完全就是随地取材啊，要是换了李小飞、林光亮之流，护士们肯定会说毫无诚意，下面的评论区肯定会一片声讨，渣男，一束花都舍不得买吗？可换了方寒，护士们竟然没人声讨，都是相当羡慕的。方医生这样子才叫诚意呢，爱情不在乎礼物的价值有多高，最主要的就是诚意呢。是呢，现在很多男生都说我们女孩子喜欢礼物，这个节日要礼物，那个节日要礼物，其实我们不过是想要知道男生在不在乎而已。才不是在乎礼物呢，方医生这个狗尾巴草，那才叫诚意，可惜不是给我的。是啊，好帅啊。视频的评论区同样是各种羡慕。真帅啊，要是这狗尾巴草给我的就好了。这可能是本年度最好看的狗尾巴草了。李小飞和叶开正好路过，听到护士们的讨论，凑过去看了之后瞬间就惊呆了。叶开看了看李小飞，李小飞看了看叶开，都有些怀疑人生。他们的狗尾巴草竟然被人说得这么高大上。叶医生，你说我要是捧一束狗尾巴草去向和护士求婚，和护士会不会答应？李小飞询问叶开。答应不答应我不知道，不过我想和护士至少会一个月不和你说话。叶开相当真诚地拍了拍李小飞的肩膀。别作死，做人最主要的是要有自知之明。李小飞，姓方的。龙警官在客厅等着方寒熬粥，同时也玩着手机，就有警局的同事把视频发给了龙雅欣。龙雅欣看着视频，又看着下面的评论，真是又好气又好笑。娘子，合适。方寒系着围裙从厨房出来，相当热情地询问。龙雅欣，自己以前怎么没发现，这货竟然还有这么死皮赖脸的一面。吃过早饭，方寒和龙雅欣又去了郭文渊的住处。都快结婚了，这一阵应该很忙吧，怎么还来我这儿？郭文渊的精神头现在是越来越好了，方寒密恋的药丸郭文渊持续吃着，每隔三天按时针灸，哪怕方寒和郭明强不在，江中院这边也会安排人过来治疗，治疗上并不耽误。针灸的手法方寒早就告诉了郭明强，郭明强也专门交给了针灸科的一位副主任，避免自己忙的时候顾及不到。正好没事过来看看您老。婚前这一段时间龙雅欣是完全休假了，市局那边是很痛快的。龙雅欣工作的时候很努力，又是英雄，现在有了身孕，再有去年受伤的事情，哪怕是龙雅欣想上班，领导那边其实都是不怎么乐意的。当然除了努力也有人情关系在内，这一点不可否认。方寒也去医院的次数少了些，偶尔去转一转，或者有人打电话才过去。方寒现在可以说是江中院急诊科的天花板，也只有方浩洋等人都觉得棘手的患者才会给方寒打电话，要不然方浩洋这一段时间是尽量不让人打扰方寒的。放心吧，
老头子我还算精神，一时半会走不了。莫文渊笑呵呵地招呼着方寒和龙雅心，人上了年纪了，有晚辈时不时的来探望，这才是比较开心的事情。莫文渊虽然嘴上说着，可方寒和龙雅心过来，他还是相当高兴的。您老过几天可是要给我证婚呢，方寒笑着道。而且欣欣也有了身孕，到时候孩子出生了，还要跟着您学医呢。哈哈，郭文渊哈哈一笑道，你现在的水平不比我低了，孩子还需要跟着我学医？话可不能这么说，方寒笑着道，您老的经验那是积攒了一辈子的，那是我一时半会儿能学完的，再说了，我到时候肯定忙，您可是大贤人，您不教谁教？郭文渊这边除了正常的治疗之外，还是要给老人家一些精神寄托的。郭文渊的重孙现在都不小了，方寒的孩子对郭文渊来说其实也算是期盼。我是大贤人，郭文渊哈哈笑着，行，到时候我来教他爸，我是没教多少，他儿子或者女儿我肯定是要好好教的，就怕孩子到时候不喜欢学医，到时候还是要尊重孩子的想法。郭文渊的儿子是跟着郭文渊学了医，可孙子是没有学医的，郭文渊在这方面是不强求的，那就到时候再看了。方寒有一搭没一搭的陪着郭文渊说着话，龙雅心时不时的插个嘴，逗得老人家很是开心。在方寒这边，郭文渊自问已经没什么好教的了，所以现在方寒来，郭文渊也不说教，都是正常聊天说话。年轻人都有自己的想法，该说的时候说，不该说的时候就不说，说的多了未必是什么好事。探望了郭文渊，第二天方寒又独自去了江州医科大，去拜访了一下陈国忠，之后要么陪着龙雅欣买衣服买首饰，要么去医院，要么去龙家。时间悄然而过，不知不觉就到了初七，农历的19号，也就是大婚的前一天。呼，又水了一张，方医生结个婚不水个几万字，都对不起观众呀，嘿嘿。求票。第1508章，房子小了点。北华林苑小区中心的露天广场已经搭建了宽大的帐篷，帐篷里面桌椅凳子都已经摆放整齐，最前方也已经搭建好了高台，中央的台阶红地毯暂时只铺到了帐篷的入口处，因为明天才是婚礼，目前也就是帐篷内部已经布置停当，今天下午红地毯会一直铺到新房。按照彭化村以往的习俗，其实从昨天下午各种准备工作就开始准备了，要请乡里乡亲吃饭放在以前，这算是请人帮忙。在村里面无论是办红事还是办白事，都是不用请外人的，帮忙的都是自己村里人，这些人要早早请，完事之后还要感谢，感谢村里人帮忙捧场。这一次方寒的婚礼是在北华林苑办的，服务员厨师都是滨江酒店那边的，但是老方同志依旧前一天下午请了村里人吃了晚饭，每人一包烟，一个水杯或者一条毛巾，外加一包喜糖，这样子。虽然彭化村原本的居民现在都搬到了北华林苑，但是北华林苑小区却不仅仅都是以前彭化村的住户。北华林苑算是大型小区，10栋楼，整个彭化村的人占了还不超过3栋，小区依旧有其他住户，所以棚子外面摆放着一张大桌子，上面放着已经拆开的吸烟，盘子里放着喜糖，任凭小区的住户随意取用。而对于住户们来说，小区有人办红白喜事，大家都是理解的，也没人嚷嚷着什么扰民啊之类的。毕竟每个家庭都有老人，都有孩子，今天别人家办喜事你这边不乐意，改天到了自己家，别人也不会乐意。而且方寒这次结婚，因为物业配合，也算是给一些住户这边开了一个头，以后要是还有人家里娶媳妇，那就可以考虑依旧在小区这边。方寒举行婚礼在小区可以，那么其他人举行婚礼在小区自然也就可以，物业也不敢不答应，这要是不答应，消息传出去，那就是给方医生招黑，原本的八戒也就没什么意义了。乐陈道长一大早就到了，这会儿正在帐篷里面写着字，新房里面的对联喜字，帐篷这边的对联喜字，那都是乐陈道长一手包办。宝方医馆也暂时关门歇业2天，老爷子和关宝成这会儿也在帐篷转悠着。不仅仅是老爷子和关宝成，诊所的几位医生和护士，包括袁明明也都早早到了。对医馆的这些人来说，方医生结婚他们就不算外人。还是方医生面子大，乐陈真人亲自帮方医生写对联。蒋立强和孙大圣几个人就跟在了陈道长边上，一边看着了陈道长写对联，一边等了陈道长写好之后负责拿到边上晾干然后贴好。方医生肯定面子大呀，明天方医生举行婚礼那才叫大开眼界。孙大圣笑着道，我大概算了一下，郭老那是肯定要来的，再加上罗老
周老还有方医生的一些师兄，别的医院的专家主任不算。明天这边都是名医云集，这帐篷要是不结实塌下来，那可是能砸到一片国手名家。怎么说话呢？关宝成呵斥了一声。方医生结婚不能说点吉利点的。呸呸呸。孙大圣急忙呸了几口，他也就是说顺嘴了，一个没注意没控制住。没事，开个玩笑，无伤大雅。老爷子倒是没生气，笑呵呵的这儿看两眼那儿看两眼，脸上挂着笑，心中着实有些唏嘘。不知不觉小兔崽子竟然都娶媳妇了。回想起方寒当初跟在他屁股后面学医，好像还是昨天的事情，一转眼方寒要成家了，而且还成了全国评选出来的名医。听着孙大圣说什么郭文渊、罗元辰、周同辉，这些人以前在老爷子眼中那可是真正的大人物了。可前年的时候，周同辉见了老爷子还叫方老哥，前不久郭文渊见了老爷子那也是方老弟，当真是世事无常，难以预料。新房里面，彭东海和彭化村的几个青年，以及一大早上就到了的江晨、徐茂成等几位方寒的大学同学，这会儿也在忙碌着，帮忙挂着照片，挂着拉花，吹着气球。方寒这新房装修的真是不错，我的新房将来有方寒这新房的一半就行。徐茂成是相当羡慕的道。母、哦、边上有人向着彭东海的方向努了努嘴。方寒这房子就是彭大哥给装修的，要不改天也让海子哥给你装修一下，只要你出得起钱，绝对装修的要比方寒这房子好。彭大哥，方寒这房子装修大概花了多钱？徐茂成是真的有些心动，方寒这房子装修的真不错，如果花费不算太多的话，他是打算照着这个风格来的。没多少，也就二三十万。彭东海呵呵笑道。二三十万不至于吧？江晨都有些不信，这装修二三十万？你是方寒的同学？刚才说话的彭化村的青年笑着问了一句。徐茂成道。看在方寒的面子上，到时候让海子哥给你打个折，只收个成本分，就按照方寒这标准的一半来。十来万。徐茂成张了张嘴。方寒这装修花了二三十万，按这个标准的一半，那不就是十来万吗？你这孩子数学是体育老师教的吧？说话的青年都无语了，方寒这同学真是老实人啊。二三十万，二三十万他也想装修一下，给你打个对折，自己算。对折？徐茂成确实有点猛，一万不就是十来万吗？再打个对折，七八万。五十万你小子就占大便宜了。青年着实有些无语，我这个对折是翻一番的意思，真是。啊，徐茂成这算是反应过来了，好好干活，哪儿那么多话。彭东海没好气地瞪了自家村的青年一眼，有些事大家都知道就行了，没必要到处说。呀，人不少。一群人一边帮忙布置着，一边聊着天。张小泉穿着一身黑色的风衣，迈着步子大咧咧地走了进来。张少。彭东海急忙迎了上去，一边招呼还一边开着玩笑。张少，您今天不应该来这儿吧？我怎么就不应该来了？张小泉愣了一下，有些没明白。您可是小韩的小舅子，这会儿不应该在龙警官那边吗？不爱的。张小泉大咧咧地挥了挥手。我还有一层身份呢，方寒那还是我师父。彭东海忍着笑，心说方寒可是一直没承认呢。不过一个是师父，一个是小舅子，这差着辈了。这么算，张小泉可以叫自己小师叔。张小泉是不怎么在乎这些细节的，进了门一边和彭东海说着话，一边打量着房间的装修和布局。这房间水装的还算凑合哈，就是房子有点小。房间里面除了彭东海，其他人几乎没人认识张小泉，哪怕彭化村的一些青年知道张小泉这么个人，也没见过。方寒的同学和张小泉自然就更没什么接触了。张大少话一出口，边上好几个人都愣了一下，心说这谁啊。方寒这房子面积真不小了，田玲女士宠儿子，那是把三套房子里面最大的一套留给儿子了，这房子还小。按照刚才边上有人的说法，这个装修估摸着最少也要七八十万，这装修也只是凑合，这逼装的是不是有点太过了？彭东海那是一点也没觉得张小泉装逼，笑着道。房间是小了点，这不没办法，拆迁赔的，能赔这么大的房子都算是良心了，一般家庭这么大房间的其实不多。边上江峰和徐茂盛嘴巴都张大了。我去，这房间小了点。徐茂盛家里也是才买的新房，还没装修，最主要是还差个女朋友不着急，可面积也就100平，比方寒着小多了，看着有点闷。张小泉来回转悠着，
我原本想送新疆边上的一套别墅来的，我爸没同意，要不在那边办多好。张家和龙家的关系那是真没得说，别说送一套别墅，就是送两套送五套张忠明也舍得。只是龙雅欣好巧不巧干了刑警，入了公门，如此一来，别说别墅，就是一辆车张忠明都不能送，送了那就有行贿的嫌疑。一个是商人，一个是警察，单纯的交情还好说，一旦有礼尚往来，真要被人查出来，不是屎也是屎了。当然真要送，法子多的是，可没必要。龙家也不差钱，龙卫国的那些藏品卖了，随随便便也是价值几千万的，没必要而已。可这是边上人不知道呀。这会儿房间里面帮忙的打杂的闲聊的都被张小泉惊呆了。随随便便就送新疆边上一套别墅，那边的别墅最便宜的一套也要3000万起吧。小韩和龙警官其实也不一定喜欢，他们都不是讲究的人。彭东海顺着张小泉的话说着。和张小泉比较熟的彭东海是很清楚，张小泉这会儿完全就是很随意的在聊天，在说话，就像是大家见面聊一聊。这月工资发了吗？发了5000多。只是张大少层次不同，很随意的话都显得好像在装逼。这房子在张小泉看来就是小了点，就像彭东海第一次见张小泉玩台球，几个人一局5000，彭东海都觉得不小了。人家张小泉还以为5000后面还有个单位呢。第1509章扫兴。方主任喝茶。这会儿方涵正在家里招待方浩洋、朱云良等几位江中这边的科主任亦或者副主任。明天方涵婚礼，有个别人是注定来不了的，特别是江中院这边的医生，有很大一部分明天都来不了。方涵是医生，他的同事认识的朋友很大一部分都是医生，而医院则是不可能没人的地方。特别是江中院急诊科这边，明天想要参加方涵婚礼，或者说应该来参加方涵婚礼的人很多，像方浩洋、匡明卓、李文君、苗大龙、李小飞、温学义等，简直太多了。所有人来自然是不现实的，医院和科室肯定是要有人的。而且婚礼是在白天，白天也是医院人最多的时候，值班的人肯定也要足够。方浩洋作为科主任，而且又算是方涵的伯乐，按理明天方主任是应该来的，但是急诊科是方涵的大本营，方主任又是那种很照顾大局的人，所以明天方主任是到不了了。明天方浩洋值班，有方浩洋在，急诊科那边就能保证更多一些的人来参加方涵的婚礼。像李文君和匡明卓显分三个人都会来，苗大龙、李小飞肯定也是要来的，骨伤分区陈允值班，肝外分区大都是择期手术，匡明卓都安排好了，不存在什么问题。哪怕是如此，急诊科这边不少人都要来，人手也就显得严重不足了，方主任坐镇也是为了以防万一。朱云良那边明天也有安排，所以也提前一天来了。方涵的婚礼固然很多人都想参加，都希望参加，可作为医生，治病救人才是本分，在本职工作和参加婚礼两者做选择，方涵的婚礼也就显得微不足道了。这也是方涵现在名气大，人脉广，像李小飞、江峰等人结婚，急诊科能去几个代表就不错了，婚假绝对不会超过一个礼拜，有些医院也就3-5天假，结完婚赶紧来。不错，到底是要成家的人了，人模狗样的。方浩洋笑呵呵地打量着方涵，也颇是有种儿子长大了终于要结婚的喜悦。都是方主任器重。田玲女士端着水果、喜糖、花生之类的放在了几人面前的茶几上。老方也就是运气好，方涵凑巧去了江中院实习，要不然哪有他嘚瑟的份。朱云良同样有些看不惯方浩洋嘚瑟的样子，还人模狗样，也就是人家方涵妈妈脾气好，要是自己拿扫把打出去。老朱你就是羡慕。方浩洋依旧笑呵呵的。说实话，这一阵我见到你这样的人多了，我都不惜和你说话。什么叫运气？小方固然有能力，可我能慧眼识珠，那也是本事。小方真要去了你们医院，或许现在还在打杂呢。陈远偷偷笑着不说话，别人不清楚，他可是清楚的。方涵分科室那天，其他科室都去人了，秦卫华和薛子林都亲自去了，也就急诊科没去人，这叫慧眼识珠。要不是方涵觉得急诊科上手的机会多，选了急诊科，现在嘚瑟的那就是人家秦卫华秦主任了，哪有方主任的份。当然人在急诊科，陈远可不敢说大实话，纵然他有方涵护着，得罪了方主任那也没好果子吃。几位抽烟喝茶。老方同志拿了一盒华子给几个人发着烟。几位都是小韩的领导，小韩这孩子从小就笨，也多亏了几位领导照顾，
领导们工作忙，还抽空过来，这是对我小韩的器重。老方同志，现在其实对儿子的牛逼还没什么概念，只知道儿子出息，厉害，可再厉害那也还是年轻人，哪怕是前一阵得了什么名医证书，那也就和班里的学生参加什么全国竞赛获奖一个概念，你获了奖老师就不是老师了，见了校长就不害怕了。所以在老方同志心中，无论是方浩洋还是朱云良，这些凡是这主任那主任的，都是方涵的领导，哪怕不是一个医院的，人家也是领导。孩子还年轻，路还长，肯定不能得罪了人家领导，不是？能来这么多领导，那说明儿子是真本事。方老哥，你太客气了，我可不敢当方医生的领导。市中心医院的林佑昌可没有朱云良那种底气，他和方涵本就不算太熟，这次也是趁着结婚过来一趟，明天还有事，提前来了。那是真过来巴结方涵来了，哪敢当方涵的领导。朱云良和方涵认识时间长，认识方涵的时候方涵还是实习生，倒是稍微有点底气，林佑昌可不行。都是领导，都是领导。老方同志笑呵呵的，儿子结婚能来的都是贵客。今天几位来的匆忙，还没什么准备，等明天婚礼结束再找小韩给你们补上。明天才是婚礼，酒席的很多东西其实今天才能运过来，昨天彭化村村民自家人无所谓，几个凉菜几个热菜什么的也就过去了。还有正席，人家领导来了没正席招待，那真是说不过去了。小芳听到了没有？改天给我们补上。其他人都是笑了笑没吭声，方主任那是真不客气，笑着对方涵道，必须必须的。方涵笑着点头，方主任您说了算。行了，下去转一转，顺便看看新房，然后回去上班。喝了会茶，聊了会天，方浩洋等人就起身告辞。方涵陪着几个人出了门，先去了对面的新房。进了门，方浩洋就是一愣，我靠，你这小子真是会享受，装修的这么好。好吗？张小泉正好从厨房出来，听到有人说好，下意识就对了回去。我觉得还凑合，谈不上多么好，房间还是小了点，我这会儿都有点喘不上来气，打一套拳都怕够着房顶，施展不开。方浩洋冷不丁还没认出是谁，心说这谁啊，装修的这么好，还叫一般，这么大的客厅他们还小。还喘不过来气，你平常住的是公园吧？天为背地为席，360度无死角，四面通风。方主任正打算对两句呢，说到对人这一块，除了总是被方寒气的牙疼，方主任自问还没输过呢。还没张口，方主任就认出了是张小泉。算了，和这个250没话说，人家住的虽然不是公园，他们也差不多了。你怎么来了？方寒看到张小泉也有些意外，现在这小子真的是正儿八经的小舅子了，今天不应该在龙家吗？我过来转转，看看有没有需要帮忙的。张小泉瞬间就换了一副笑脸，刚才拽得跟258万一样，鼻孔朝天，这会儿脑袋也正常了，鼻孔朝下了。我说是谁呢？原来是张少。朱云良笑呵呵的，看到方浩洋的表情，他就更高兴，总算是有人压得住方浩洋的嚣张气焰了。这不老朱吗？张小泉大咧咧和朱云良打了声招呼。朱云良倒是不生气，这位称呼他老朱，他还真没脾气。方浩洋不想搭理张小泉，径自走进去参观方涵的新房。房间里面，江晨和徐茂成几个人见到方浩洋，急忙打招呼。方主任，方主任今天就来了。方浩洋点着头，这才舒服了些。原本挺好的心情，竟然遇到张小泉那个愣头青，扫兴。在新房转了一圈，方浩洋一群人又到了楼下的帐篷。里面了陈道长已经写了好几副对联了，没想到竟然是了陈真人在这儿写对联。朱云良吃了一惊，他们来的时候了陈还没来呢，那时候这边倒是没什么人，现在人多了起来。了陈真人也算是名人了，小区有不少人都知道了陈，这会儿都凑在边上看热闹。方主任，朱主任，这就打算走？关宝成笑着迎了上来。关宝成今天到得早，方浩洋等人来的时候他就遇上了。转一圈回去上班，没福气喝喜酒呀。朱云良很是惋惜，明天方涵的婚礼肯定是宾客如云，贵客遍地，名义云集，说实话要不是实在走不开，朱云良是很想来的。在下面转了一圈，方浩洋等人就告辞了，方涵送走方浩洋一群人，这才回了楼上。领导们走了？老方同志正收拾着茶几，看到方涵回来问，嗯，走了。方涵点了点头，刚才都来了好几个人了，明天这是指定来不了了。你订那么多酒席用得完吗？老方同志有些担心。
方寒这边酒席估算了120桌，当时可是吓了老方同志一大跳。下面的帐篷是按照50桌的规模，再加上新房，还有几个房间招待罗元辰等人，一波是按60桌的标准，就怕不够。方寒苦笑，他发了消息之后，预算了人数，原本以为差不多了，谁知道这几天陆陆续续还有人发消息、打电话，比之前预算的又多出不少人。哪怕扣除方浩洋等一些当天来不了的，120桌也不够用了。还好婚姻酒席这边是滨江的厨师，随时可以增添，要不然真的会有人来了没地坐。第1510章，宾客纷至，还是江中暖和一点呀。全老和罗元辰、周同辉、王老等好几位老人家下了飞机，赵曼妮带着李小飞已经在候着了。江中是外面是暖和一点，但是却没暖气，房间没燕京那么暖和，空调制热是不如暖气的。李小飞小心翼翼地陪在边上。你是江中院的那个医生？周同辉看着李小飞眼熟，竟然还认出了李小飞，就是不知道李小飞的名字。是，我是江中院的医生，之前有幸见过您老。李小飞急忙点头，周同辉能认出他，他是相当的高兴。你们的方医生现在架子很大吗？医院的医生竟然被拉出来招待客人。全老却冷不丁哼了一声。全老这种人算是有点死板的那种，最不喜欢的就是公器私用。方寒结婚，医院的医生都来帮忙，不用上班的吗？你个全老头，人家又没请着你过来喝喜酒，你现在眼巴巴的来了，刚到地方就开始挑毛病。罗元辰笑呵呵的打趣。我还不稀罕呢。全老说着就不走了。等会儿我订个票再飞回去，江中我还不来了呢。边上几个人都是哭笑不得，虽然周同辉等人都知道全老是耍脾气，不可能真回去，可这位老小孩现在闹脾气还真是让人头疼。你老说这话我可不喜欢听。李小飞是已经有些战战兢兢了，不过他也知道这会儿他说话很关键，真要让全老这么回去，方寒可就难堪了。所以李小飞是硬着头皮。我虽然是江中院的医生，可方医生也是我的老师，老师有事，弟子服其劳，那不是应该的吗？周同辉急忙道。你就是方寒的那个学生？周老您好。李小飞急忙道。我叫李小飞，是老师的大弟子。我记得小方在燕中医大也收了两个学生吧？罗元辰笑着道。嗯，两个小师妹，甜甜和海燕。老师在秦州也收了个学生，叫萧林，我是跟老师最早的一位。李小飞点着头。全老的脸色就有些不自然了。其实全老刚才也不过是爱之深则之切，他是很喜欢方寒的，喜欢方寒的为人，喜欢方寒的本事，这刚到地方发现方寒结婚竟然用医院的医生，他就有些不高兴。现在国家本就很重视这方面，全老更是很死板，用医院的医生招待人和用公家的东西办私事有什么区别？全老就觉得方寒可能是现在名气大了，有点找不到北了。现在人家李小飞爆出自己的另一个身份，方寒的学生。老师有事，弟子服其劳，这是应该的。特别是杏林界，师徒关系本就要比其他方面严格一些，这个全老师知道的，人家是帮自己的老师办事，那就算说得通了。行了，走吧。王老拉了一下全老。你还能真回去，来一趟多不容易的。我去看看郭老。全老哼哼两声，自己给自己找了个台阶，这才上了车。赵曼妮见状都吓得不敢说话了。李小飞是江中院的医生，他还是医药代表呢。李小飞用方寒弟子的身份过去了，赵曼妮这边可不敢让这几位老人家知道自己的身份，万一又有人不高兴，那可就好心办坏事了。送着全老几个人上了车，赵曼妮这才长长的出了口气，真的是压力好大呀。今天机场和高铁站那边都有人，赵曼妮就在机场这边负责接人，来人了安排车送走。婚礼虽然是明天，但是今天外地的一些人都要到，甚至一部分人昨天都到了，不过没给方寒打招呼。类似于高瑞林等这一系列的，那就是能不给方寒添麻烦就不添麻烦，自己早早到，找个地方住下来，婚礼当天再去。这种那就属于纯粹巴结了。全老等人不是赵曼妮接到的第一批人了，可却是赵曼妮感觉到压力最大的。原本看着几位老人家还笑呵呵的和颜悦色，没什么架子，谁知道一言不合就有人不高兴了。稍微缓了缓，赵曼妮这才给方寒打了电话过去。方医生，罗老等人到了。怎么安排的？方寒问。来的客人多，方寒不可能每个人都照顾到，这是必然的，但是有些人确实要照顾到的。李小飞带着去了郭老那边。
行，老师那边应该住得下，人多也热闹。去郭文渊那边虽然是全老自己给自己找台阶，却也是罗元辰几个人所有人的意思。到了江中，罗元辰和周同辉等人肯定是要去拜访郭文渊的。郭文渊家里地方大，老人家在一块也有话题，方寒也就放心了。刚挂了电话，又有人来了，叶向云和叶明晨一起过来的。之后谭广平和钱小林也到了，同行的还有张家豪，三个人是结伴过来的，比钱老等人晚了一个多小时。王志成和杜云涛没来，脱不开身。人真多呀。和赵曼妮一起在这边的一位江平的医药代表感慨道。是啊，而且都是大人物。另一位点着头。从中午到现在，他们这边至少已经接到了上百人了，来的不是某医院的科主任，就是某医院的副院长，特别是罗元辰等人，更是让这些医药代表们惊得不轻。就这还不包括一部分自己安排的，不需要赵曼妮这边接待的。像柴四耀早上一大早就到了，到了机场之后又专车接送，然后直奔酒店，根本不需要赵曼妮这边招呼。云玉峰其实是和全老等人差不多到的，也是到了机场之后直接就去了酒店。要是算上这些人，那今天机场这边的人就不少了。客人们陆陆续续抵达，有的是自己安顿，有的是方寒这边招待安顿。婚宴定在小区，有小区的好，也有小区的不好，这也导致提前到达的客人们分布在很多家酒店，并没有聚集在一起。方寒这边统一安排的是一家五星级酒店，没有安顿在滨江。北华林院这边，方寒也是忙得不行，完全脱不开身。类似于罗元辰、苏学文、梁群峰这些客人，都是明天举行婚礼之前抵达北华林院，但是方寒的同学那都是今天晚上就到了。很多地方都有暖房的习俗，江中这边也有。所谓暖房，就是结婚前的前一天，平辈之间、朋友、同学这些都是前一天晚上就到，所有人都聚集在新房，基本上都是一晚上闹腾，不睡觉。来的人越多，显得人气越旺，寓意早生贵子，多子多孙，人丁兴旺。下午两三点之前，新房这边该布置的早就布置好了，相片挂了，拉花彩灯也都装饰好了。提前来的同学朋友有的聚在一起吹牛，有的聚在一起打牌。到了下午五六点的时候，来的同学就更多了，有一些方寒的初中同学和小学同学也都到了。方寒是忙着招呼，新房这边都完全不够用了。还好对面也是彭化村自家人的屋子，已经专门收拾出来用来方寒这边招呼客人的，两对门也方便。石宝来和他的女朋友是五点半到北华林院的，停好车到了小区，石宝来就一愣，这是打算在小区办酒席。之前方寒在朋友圈发的地址是北华林院，石宝来还以为酒店就在这边附近呢，现在看这架势是在小区办。帐篷这边里面也是人满为患，石宝来带着他的女朋友转悠了一圈，发现大都是年龄比较大的，就没兴趣了，然后一起去方寒的新房。下午四点左右，红地毯就已经铺好了，从帐篷这边一直铺到新房，也不愁房间不好找，顺着地毯一路走就行了，别走上面。石宝来在上面踩着，女朋友就拉了一下石宝来，怎么了？人家这个是新人走的，外人都不怎么走，你没看上面没多少脚印吗？还有这讲究？石宝来愣了一下，没事，明天早上会换掉的。彭东海正好从单元楼里面出来，笑着问，是小韩的朋友？对，您是？我是方寒林家的大哥，你们先上，我还有点事。彭东海打了声招呼，急匆匆的忙去了。这次方寒结婚，彭东海这边是忙前忙后，真的是出了大力气了。电梯里面，新房的一层有红色标签的标志，倒是不用问人。出了电梯，两边房门都开着，不过一边有对联，一边没对联，也好认。石宝来带着自己的女朋友没进门，就听到里面人不少。进了门也不认识什么人，他们就随意参观着这新房。宝来，这装修还可以呢？嗯，装修的挺不错，就是房子小了点。石宝来点着头，这新房没他们的房子大，他们的房子虽然不是别墅，面积足有280多平。张小泉喜欢热闹，虽然嘴上嚷嚷着房子小，喘不过气，不过一整天都在这边转悠，冷不丁听着有人和自己一样的评价，张小泉就不舒服。自家姐姐和师傅的新房，自己说小可以，别人说那可不行。那个谁？张大少向着石宝来喊了一声。石宝来一回头，一愣再愣，急忙就换上了一副笑脸。张少，您怎么也在这儿？你是那个谁来的？张小泉看着石宝来眼熟，就是一时间想不起在哪儿见过。我是石宝来啊，小史。石宝来急忙提醒。
哦，是你啊，你也认识我师父。张小泉觉得有点印象啊。师父。石宝来一愣，方寒还是张大少的师父。第1511章伴郎团。张小泉有些记不得石宝来了，可石宝来那是绝对记得张小泉的。张家不敢说是江州省最有钱的，可绝对是最有钱的几家之一。这些年江州首富本就一直在张家这几家轮流，今年是这家，明年是哪家。张小泉这位张家独子，那绝对是江州第一少了，其他方面不提，单说有钱，那肯定是第一。前些年还有一些衙内之类的出没，随着国家各方面开始严打，官一二代们现在都低调很多了，要说守规矩，玩砸钱，那还真没几个人能砸得过张小泉。独生子，那可不是其他那些少能比的，石宝来下面还有个弟弟呢。在张小泉面前，石宝来那绝对属于弟弟中的弟弟了，充其量就是给方寒送宝马的那几位那个档次。在江州省，在有钱人的圈子里，张大少绝对能算是天花板了。石宝来是知道方寒很牛，名气很大，哪怕认识张小泉他都不惊讶。前一阵子去海亚，方寒不就去了柴家了吗？可张小泉的师父张少宁也学医。石宝来有些懵逼，家里这么有钱去当医生，你看我像当医生的料吗？张小泉翻了个白眼，什么眼神啊这是。那石宝来有些不明白，不学医这个师父从哪儿来的。张小泉懒得搭理石宝来，走过去看好几个人扎金花。张大少原本也是打算掺和一下的，入乡随俗，可一开口没人和张大少玩。这边方寒几个同学扎金花那都是几块钱打底，封顶不过50块。张大少最初不知道，刚坐上就问50万吗？玩筹码还是玩现金？一句话没人和张大少玩了，大家也就玩个乐子。50万，徐茂成还可以卖个房什么的，黄耀祥连房子都没得卖。宝来来了。方寒领着叶明晨、晋博还有显奋和阮云飞几个人进来了，进了门就看到石宝来。叶明晨是跟着叶向云一块过来的，也是先去了郭文渊那边，去了之后才发现尚文明也来了，也在郭文渊那边。阮尚坤倒是没来，阮云飞却来了，也在郭文渊那边，是跟着尚文明和晋博一起来的。至于云州省的阮云飞为什么会和东海省的晋博一起来，这就没人知道了。老一辈不少人今晚都在郭文渊那边，郭明强负责招呼，年轻一辈叶明晨几个人也就直接来方寒这边了。方寒虽然和晋博阮云飞虽然没过多的交情，可大家毕竟是培训班的学员，培训班才散了没多久，也都是同学，人家能来那都是贵客。刚才在田玲女士那边招呼了一会儿，方寒这才带着几个人来了这边。今晚上方寒自然也是要在新房这边的。老同学。石宝来急忙笑着和方寒打招呼，我这也是刚来。先坐。方寒一边招呼顺便就看到了张小泉，怎么没给宝来倒茶？相对来说张小泉那就是自己人了，不说小舅子，这小子整天嚷嚷着要拜师，哪怕是弟子那也是自己人了。和龙雅欣确立关系之后，方寒那是真不把张小泉当外人。新房这边人不少，除了彭化村的几位，也就张小泉是自己人，没看到彭东海。张小泉正好在，不给人家石宝来倒茶。张小泉愣了一下，我还需要倒茶吗？都没人给我倒茶的好吧。不过方寒发话了，张小泉那自然是要倒茶的。张大少现在其实就怕四个人，一个是张家老爷子，张小泉的爷爷张根旺，名字很土气，不过这些年早就没人敢直呼张家老爷子大名了。一个是龙卫国，一个是龙雅欣，外加一个方寒。最初张小泉只是钦佩方寒的功夫，后来方寒成了自家姐夫，那就不仅仅是钦佩了，自家人和外人那是完全不同的。之前方寒对待张小泉那都是有分寸的，人家钦佩他的功夫，毕竟是有钱家的大少，方寒也没觉得自己就可以让人家如何如何。现在的话，张小泉要是敢在方寒这边嘚瑟，方寒那么不说什么，龙雅欣就敢揍他，他妈都不认识他。张大少毫无可悲的是，打不过龙雅欣，更打不过方寒。那个谁，一次性杯子。说起倒茶，张大少真的是第一次伺候人，茶几上就有杯子，张大少都找不到，还要喊人问。可别可别，我自己来吧，我自己来吧。石宝来都吓傻了，让张小泉给自己倒茶。我勒个去，这要是传出去，自己能吹半年，江州的那些公子哥还不羡慕死自己。当然要是张小泉记仇的话，估摸着自己结了婚就要出国了，惹不起。来，先喝茶。
方寒给晋博、阮云飞几个人倒着茶，房间人多，都没地方坐了。这边，来坐这边。彭化村这边自家村的急忙有人让地方，方寒结婚，自家村的人那就是帮忙的，端茶倒水找座位这种事，自然是自家村的人来干。先看看房间。显奋说着就进了新房，几个人转悠了一圈。这装修的不错呀。显奋笑着道。果然是拆迁狗大户。屋子挺大的，装修也很有特色。晋博点着头。显奋的家境自然也是很不错的，可比起石宝来，张小泉自然是小巫见大巫了。阮云飞家有钱，不比石宝来家差，可晋博的家境其实一般，方寒这房子在晋博看来就是很不错了。拆迁赔的，装修也是村里自己朋友弄的。方寒笑着解释。听听，拆迁赔的，装修也是村里自己朋友弄的，这意思一分钱没花呀。显奋和方寒那是真熟，两个人互相打趣习惯了。方寒话刚说完，他就打趣了。闭嘴吧，你。方寒瞪了一眼显奋。几个人正说着话，彭东海回来了。小寒，你来了，正好说个事，你这边伴郎团安排好了没有，都是哪些人？伴郎？方寒一愣，他不知道呀，这是没人提的话，方寒是完全不知道的。有些事不是不知道，伴郎伴娘这些方寒自然知道，可到了自己结婚就想不起。还那些人能去的都去呗。张小泉过来插嘴，方寒看了张小泉一眼，张小泉急忙不吭声了。石宝来看到这儿那是真服了，能让这位江州第一少这么老实，自己的这位老同学是真厉害。这么晚了你还不回去吗？方寒问张小泉。我回去干什么，我今晚在这边暖房，明天抢新娘。张小泉笑着道。暖房这个词还是他刚才听边上人聊天才知道的，之前都不知道这一茬。方寒无语，算了，不说了，帮姐夫抢自己的姐姐，张小泉算是头一个了。大家都先停一停。彭东海看方寒的样子就知道没准备，急忙喊了一声道。小寒的同学朋友大家都这边集合一下。徐茂盛、江晨等人都纷纷过来了，还有方寒的小学同学、初中同学也来了一两位。明天接新娘，咱们这边人多，伴郎团这边先安排一下。小韩，龙警官没给你说伴娘几个人吗？现在很多地方结婚，伴郎伴娘的人数都是没太大限制的，只要成双成对就成，也就是几位伴娘，也就几位伴郎，有的地方讲究。这个队也要是双数，比如两队、四队、八队这样子。还要问人数吗？人数要一样。徐茂成笑着道。那我问问。方寒给龙雅欣发了消息，那边回得很快。说是八个人。说着彭东还点了点头，笑着对显奋几个人道。显主任你们没问题吧？显奋彭东海是认识的，首先肯定是安排显奋这边。那就显奋、阮医生、靳医生、叶明晨、江晨、徐茂成、石宝来、黄耀祥吧。方寒看了看，显奋和阮云飞四个人都算上了。显奋肯定是要在内的，阮云飞和靳博两个人来了，也要照顾。其他的也就在同学里面随便凑够就行。这方面方寒一直是没什么讲究的。显主任、阮医生你们都没问题吧？没问题。看来要找身衣服去了。徐茂成笑着道。衣服这边不用管，我等会让人送几套过来，大家选一选。这是彭东海就办了，他也是才想起来，按说选谁当伴郎都是早早通知的，方寒这次结婚真的是人太多，郭事情太多。老方同志和田玲女士听到一百多桌都有些懵。说实话，这次要不是彭东海跑前跑后，再加上物业这边也帮忙，真的很多事都会考虑不周。还有，彭东海笑着道，咱们明天接亲，大家可要有准备啊。龙警官那可是刑警，龙警官那边的不少朋友闺蜜甚至是伴娘可能都是女刑警厉害呀，咱们到时候可不能不争气，被一群女同志给拦住进不了门。那方寒可要把红包准备足了。显奋笑着道，人家是刑警，咱们大都是医生文化人啊，论动手咱们可不是对手。红包准备足还要你干什么，吃饭吗？方寒瞪了一眼显奋。其他人都哈哈大笑，彭东海后面这话其实也就是活跃气氛。第1512章，悔婚来得及吗？龙家今晚同样是热闹的不行，龙雅欣的房间里也是不少人。张忠明和袁心柔今天也是在龙家这边忙前忙后的。姐妹们，明天方医生想要把咱们龙队抢走，咱们能答应吗？房间里一位女警也正在做着动员工作。不能。一群人笑着喊道，
咱们这么喊，龙队到时候会不会给咱们穿小鞋？另一位女警笑着道，咱们这边不能，龙队肯定不乐意，龙队估摸着今晚上都想飞过去和方医生一起呢。陈雪红，你要是再给我乱说，我就先给你穿小鞋。龙雅欣瞪了对方一眼，龙队都说三天无大小，您这个时候可不能拿领导架子。有人笑着道，好吧，你们赢了。龙雅欣表示投降。姐妹们，大家说说咱们明天该怎么刁难方医生。陈雪红笑着道，虽然方医生很帅气，可咱们龙警官那也是咱们警局的警花呢，就这么轻易的被方医生骗了去，这怎么行？这好办。有女警笑着道，咱们这边可都是警察，哪怕是文职，不少都是警校毕业的，擒拿多少都会两手，方医生那边可都是医生，到时候能抢得过咱们？这可不一定，你们不一定能打得过方医生。赵曼妮笑着插了句嘴，今晚赵曼妮也在龙雅欣这边。不仅仅赵曼妮在，秦熙然和林雨山也都在，被龙雅欣拉着当伴娘了。赵毅耀果然是叛徒，这还没怎么呢，就长他人志气，灭自己威风。陈雪红笑着道，其实赵毅耀说的对，方医生真的很能打的，咱们龙队都不是方医生的对手，咱们这些人还真不一定能拦得住方医生。有女警笑着道，打架什么的自然是不可能，这会儿大家不过是说着玩，主要是想什么办法刁难方寒。结婚除了酒席婚礼，其实也就是玩闹有意思，迎亲和闹洞房才是很多人喜欢的节目。噔噔噔，好几个人正商量着，两位女警从外面进来了，手中还提着大包小包的。我说你们这些人，这个节目有什么好想的，节目我都给准备好了，明天一定要让方医生过关斩将。说着一位女警把准备的东西拿出来，很是得意的道，怎么样，咱们给方医生来个重重关卡，就从单元门开始，过关了才能进，想娶咱们龙队哪有那么容易。我去，王小云，你这准备的都是什么呀？众人看到王小云准备的东西都惊呆了。看到没，这个王小云一一给众人解释着。边上的赵曼妮和龙雅欣都惊呆了，还是王小云会玩啊，这个关卡好。其他人都纷纷表示赞扬，王小云这个点子简直是绝了，太妙了，这个应该难不住方医生吧，方医生可是很厉害的。赵曼妮弱弱地插了句嘴，自然不能方医生一个人来，不是还有伴郎吗，三局两胜。王小云很是得意的又从里面开始拿东西，这是第一关，第二关我也有安排，姐妹们来差不多就行了，可不敢闹腾得太过分。季湘云走了进来，笑着提醒，呀，季阿姨这就开始向着女婿了。王小云笑着打趣，那可不，龙队现在肯定都把我们恨死了呢，我要是能找方医生那么一位男朋友，你们这么闹腾，我也把你们恨死了。我看王小云和陈雪红就是没打好主意，这是打算把方医生刁难跑了，自己好有机会趁虚而入。房间内的女孩子们这个一句那个一句，龙雅欣是又好气又好笑，我也只是给你们提个醒，欣欣毕竟已经有了身孕，有些方面还是要注意的。季湘云笑着道，方寒这个女婿季湘云自然是相当满意的，他可不怕这些小丫头打趣。阿姨您放心，龙队有身孕，方医生可没有，我们不刁难龙队，只刁难方医生。王小云笑着道，咱们龙队是警察，方医生是医生，我们可不会像网上那样没底线，人民警察和人民医生的形象还是要维护的，不过方医生想要顺利过关可没那么容易。行，那玩吧。季湘云笑了笑，也不掺和了，年轻人的事情就让年轻人去闹腾吧。看吧，云姐高兴的。季湘云来到客厅，客厅人也不少，有人笑着打趣，肯定高兴，找了方寒那么一位女婿，换我我也高兴。你们坐着吧，我去厨房。季湘云笑了笑，厨房这边还有人在做饭，晚上还有宵夜，今晚龙家这边也差不多是没法睡了。咦，今晚怎么没见到小泉？季湘云还没进厨房，袁心柔就从厨房出来问。袁心柔就觉得今晚少个人，忙到现在才想起来张小泉没在，肯定去小韩那边了，那边男孩子多热闹。张忠明笑着道，他去了小韩那边，他可是小舅子，这小子胳膊肘往外拐。袁心柔没好气的道。龙卫国笑着道，还不是你女儿把人家小泉打怕了，我可是听说欣欣和小韩好那会儿，还是小泉怂恿的，生怕咱们闺女缠上他。今天客厅的都是自己人，对于张家和龙家的事情都知道，原本龙家老爷子和张家老爷子给两个孩子是安排的娃娃亲的，张小泉比龙雅欣小三岁，这其实是无伤大雅的。
张家也喜欢龙雅欣，龙家也喜欢张小泉。张小泉小时候调皮，其实更讨人喜，两家都有这个意思。只是长大了，龙雅欣和张小泉都没这个意思，特别是张小泉好武，龙雅欣又比张小泉大，功夫也好，两个孩子从小关系好，龙雅欣就把张小泉当弟弟。张小泉欺负人闯祸，就被龙雅欣胖揍。这慢慢的，张小泉都有了心理阴影了，打不过龙姐姐啊，这要是成了，还不天天被家暴。龙雅欣也觉得张小泉孩子气，长不大就当张小泉是弟弟，可张小泉怕家里面强行拉郎配，所以确实有些怂恿的意思。这是不知道龙卫国是怎么知道的，这会儿竟然说出来了。这么说咱们家欣欣还是倒追？有人笑着道。袁心柔笑着道，虽然有点长他人志气，不过欣欣好像还真是倒追。你们是没见过小韩，小韩那长相真是人见人爱。龙雅欣刚从房间出来，就听到自家的老爸和两个妈妈在揭自己短。谁说的？龙警官气呼呼的道。瞎说，明明是小韩倒追。季湘云笑着帮自己女儿说话，小韩不还拿狗尾巴草向你求婚了吗？龙雅欣，这一刻龙雅欣真有些怀疑，这真是自己亲妈？这还没举行婚礼呢，完全就站到了女婿那一边。提起这个狗尾巴草，龙警官就来气。季湘云当时就开过玩笑，说方寒那么帅气的，就是拿一根狗尾巴草都是相当浪漫的。得，方寒真的拿了狗尾巴草，不过不是一根，是一把，最主要的还是已经枯黄的狗尾巴草。龙雅欣觉得这都是自家老妈的乌鸦嘴导致的，说什么来什么。狗尾巴草求婚，边上几位长辈不少还真不知道这事，都笑着打听。龙雅欣那个无语，自己明天结婚，这是在自己家，咱能不能聊点开心的？行了，没看到咱们欣欣脸都气青了。袁心柔笑着道，欣欣可还是有身孕呢，都说点好听的。来，乖女儿，这边坐。龙卫国笑着向龙雅欣招手，我龙卫国的女儿，那肯定也是很多人追的，是不是？方寒那是有福气，懒得理您。龙雅欣给了龙卫自己女儿卖了的也是没水了。想起方寒第一次来家里的场景，龙雅欣也是又好气又好笑。季湘云是看脸，见到方寒马上就乐意了。当时龙卫国还比较矜持，打算拿一拿架子。哎，马上像变了个人似的，自己绝对不是亲生的。说着龙雅欣去卫生间去了。让你骚情，热脸贴个冷屁股吧。张东明笑着打趣。去一边去。老龙同志有些尴尬。龙雅欣从卫生间出来，到了自己的房间，刚进门就听到里面一群人在说着什么。呀，方医生真帅啊。你看咱们龙警官的表情。还有边上那个姑娘好像瞬间不乐意了。龙雅欣凑过去，马上又气得牙疼。几个人正在看方寒求婚的短视频，一边看还一边点评。也可能是巧合，也可能是无意。视频快结束的时候，原本先被求婚的女孩子抱着玫瑰，幽怨的表情一闪而逝，真的是惹人遐想。龙队好幸福啊。就是看龙队幸福的小眼神。都去外面看去。龙雅欣气得牙疼，我幸福个鬼啊，哪儿看出来我当时幸福了，那是气得好吗？这婚没法结了，自己现在悔婚还来得及吗？第1513章，这一夜。楼下灯火通明，宽大的帐篷搭的就像要开演唱会一样，毕竟明天的婚礼，这个地方可能要容纳上千人。除了前来的宾客，肯定还有小区看热闹的居民，棚子搭建的太小，根本就容纳不下。而今晚上也注定是热闹的一晚上。有物业配合，各方面都准备得很好，空调就拉了好几台，哪怕是大冬天的晚上，帐篷里面一点也不觉得冷。这会儿不过晚上八点左右，帐篷里面同样人不少。小区难得有人办喜事，特别是对城市生活的人来说，能在小区办喜事，而且还是这么大场面的，真的是不多见。这会儿音响放着，上面还有表演，唱歌的，跳舞的。小区四处也都挂上了喜庆的小灯笼，小区正门的方向，重启的门头也是色彩斑斓，最上面有着了陈真人写的字，恭贺方寒先生和龙雅欣女士新婚之喜。这谁家办喜事啊，这么大排场？是啊，看这排场肯定是土豪。哪怕是从小区路过的一些人也都能注意到小区这边的喜庆，附近小区的一些居民甚至还跑来看热闹。方医生这个婚礼真是牛逼大了。孙大圣几个人去房间转了一圈，现在依旧在帐篷这边帮忙。
白天的时候还不显得什么，到了晚上，各种彩灯，各种红灯笼挂起来，那真是喜气洋洋，比过年还要热闹很多。是啊，人这一辈，能到方医生这个程度，真的是不枉在人世间走一遭。蒋立强点着头，感慨道：人生在世不过短短百年，每个人每天忙碌着，奋斗着，辛苦着，还不是为了自己的日子能过得更好一些，还不是为了自己在人前能够风光一些。可很多人到老都很难有什么风光。年轻的时候，或许梦想着自己开公司，当富豪，到了三十多岁，可能只想要一套属于自己的房子，娶一个自己喜欢的女孩子。到了四十岁，也就盼着不失业，能挣一份养家糊口的工资，自己的孩子能够上得起好一点的学校，能够上得起培训班。到了五十岁，也只盼着孩子平平安安，自己健健康康。人的一生，梦想也是随着年龄的增长而不断变化的。蒋立强已经四十岁了，有老婆有孩子，可这一刻却依旧是羡慕的紧。方涵今年才不过二十七岁，二十七岁的年龄竟然就有如此的风光，对很多人来说，甚至都会想自己要是能有这么一次，哪怕少活十年或者二十年都乐意。人和人是不能比的。温宝成走过来，笑着道：我们也都曾经意气风发过，可到了现在，还是要面对现实。其实说起来也算幸运了，方涵厉害，那不还是我们的合伙人，我们也算是搭上了这艘快船了。是啊，蒋立强点了点头。刚来宝方医馆的时候，他其实还是有些忐忑的，毕竟是小医馆，可现在这几个月的工资，蒋立强每月都能拿三万，这待遇也就是一些医院科主任的待遇了。最主要的是宝方医馆才开业几个月而已，随着方涵的名气越来越大，能给宝方医馆带来的好处也会越来越多，他们这些跟着关宝成和方涵的人收入也会越来越多。老爷子今天是开心坏了。几个人说着话，又看着远处的老爷子。老爷子今天一天都几乎在这边和彭化村的一些老头老太太聊天吹牛。是呀，能有方医生这么出色的孙子，换谁谁都高兴。关宝成笑着道。老爷子这也算是在晚年迎来了自己的高光时刻了，所以说人只要活着，那就有希望，什么时候都不算晚。别人不怎么知道老爷子的底细，关宝成那是知道的，毕竟相处了这么久了，老爷子有几斤几两他很清楚。我文员的住处这会儿同样很热闹，全老、王老、马老、罗元臣、周同辉、尚文敏、叶向云，后来汤于全得到消息也过来了，这些老人家可是有好些年都没有一起这么聚过了。罗元臣和周同辉还好，前一阵子还见过其中好几位，郭文渊那是真的有很长时间没怎么和这些老朋友聚过了。当年罗元臣那可是跟着郭文渊一起创建的江州中医医院，自从罗元臣去了燕京，郭文渊至少有五年没见过罗元臣了。今天一群老友相聚，郭文渊是开心的不行。还是郭老最潇洒最舒服啊，罗元臣笑着道。郭老待在江中享着清福，还能遇到方涵这么出色的学生，老了老了竟然还收了一位出色的关门弟子。郭文渊因为方涵的治疗和调理，现在其实恢复得很不错，哪怕是罗元臣和周同辉都看不出什么异样，所以一群老友聚会也都是开心事。罗元臣那是真有些羡慕郭文渊。是啊，郭老这是人在家中坐，福从天上来啊。汤于全也笑着打趣，越是上年纪，人对一些俗物的追求也就淡了，更为看重的就是名。虽然现在科技发达，大家都知道人没有来世，这世上没有神仙，可青史留名依旧是很多人的追求。郭文渊本就是大国手，国手名家，现在又教出方涵这么一个学生，等方涵名扬天下，郭文渊哪怕是百年之后也会有人提起的。你们说这话我可不爱听。郭文渊笑着道，什么叫人在家中坐，福从天上来，人常说机会那都是留给有准备的人的，我那是准备了好多年，那才能遇到方涵。你让全老头在家中坐一下，还能教出一位大国手，看把郭老嘚瑟的。全老翻了个白眼，我就不能教出一位经济学大师。就是，尚文敏也笑着插嘴，我可是听说人家方涵的爷爷那也是了不起的名家，人家培养了二十来年，被您捡了个现成的，您这得了便宜还卖乖，哈哈哈。郭文渊一阵大笑，怎么我突然间就成了众矢之的了，这是要打土豪分田地。得了方涵，你和土豪有什么区别，可惜方涵是个人，要不然大家真想分一分。罗元臣笑着道，对了，怎么没把方老爷子请过来，今天咱们这么多老家伙聚在一起，那可都是因为人家小方，我们这么多人
没个主人家招待。周同辉笑着插话，不早了，八点多了，您老说的有点晚，要不这会儿把方老爷子请过来聊一聊。吴明强看了看时间，这么晚了，人过来也就快十点了，估计这些老人家可不比年轻人，今晚最多聊得晚一些，熬通宵那是不现实的。怎么没个主人家了？吴文渊却不乐意，我徒弟结婚，我这个当师傅的亲自招待你们，你们还有意见？众人又是一阵大笑，特别是郭文渊，他已经有好长时间没这么畅快过了。平常方寒来，方浩阳来，其他人来，郭文渊虽然开心，可那是另一种开心。年龄不一样，阅历不一样，很多方面其实是有代沟的，也就是和这些老伙计在一起，才能真的畅所欲言，互相开玩笑。大家吃好，玩好。八点多的时候，老方同志和田玲女士还过来转了一下。新方这边好多人，对面也有人。六七点之后，李小飞、叶凯、林广才、林光亮这些人也都来了。吴磊下班之后也过来了，明天请了假。下班之后收拾了一下，吴磊过来已经九点了。吴磊，你小子距离最近，竟然来得最晚，来得晚了，伴郎没份了。江晨和徐茂成几个人和吴磊开着玩笑。就是距离近，才来得晚，谁像你们，几辈子没吃过酒席，据说一大早就来了，为了省顿饭钱。那可不，为了这顿酒席，我们可都是饿了好多天了。虽然开着玩笑，可这些同学里面有不少都觉得吴磊杀比的。大家都是同学，一些是其他人还是知道的。和方寒一起实习，原本还在一个科室，多好的机会，其他人羡慕的眼睛都红了，可吴磊倒好，竟然和方寒分开了，自己去了内科。虽然因为方寒的关系留院了，现在也是江中院的医生，可那和跟着方寒差远了。江中院确实牛逼，和江中院的医生多了，并非每一位都牛逼，但是能跟着方寒，哪怕喝口汤，将来都不会太差吧。吴磊来了。方寒从对门那边过来，就看到了吴磊，笑着问，吃了吗？吃过了，你不用招呼。吴磊笑了笑，笑得有点不自然。要说关系，他原本是和方寒关系最好的舍友兼同学，之后又在一个医院，可现在呢，他和方寒好像都没有江晨那些人熟人了。晚上十点，下面的音响准时关了，这是方寒叮嘱好的，不能扰民，毕竟明天还有不少人要上班，倒是新房这边闹腾了一夜。早上六点半，早餐就被送上来了，还有两盘热乎乎的鸡蛋。都吃一点，鸡蛋多吃几个，这可是喜蛋，都分一分小寒的喜气，吃过之后咱们就准备，出发，接新娘。彭东海一边吃，还一边笑着做着最后的动员。哦，今天这个婚竟然还没结成，汗一个。第1514章，被忽视的大问题。早上六点半，外面的天还没有完全亮，整个小区就已经热闹起来了。一排清一色的黑色奔驰已经缓缓地驶进了小区，车子的两边彩带飞舞，最前面一辆车已经装扮得喜气洋洋。原本张小泉是打算弄更好一些的车队的，比如劳斯莱斯，不过被张忠明否定了。头车用劳斯莱斯的话其实还不算夸张，这年头很多人结婚对头车都非常的讲究，稍微有点钱的都会找上档次一点的头车，可要是整个车队都是劳斯莱斯的话，那真的有点惹眼了。奔驰车虽然也算是豪车，可如果是结婚这种场合，那就不显得高调了。结婚用个奔驰、宝马之类的车队，现在几乎都已经成了常态了。小区正常情况下是不允许车辆进入的，不过今天特殊，那就不存在了。物业这边已经在前几天把小区内的所有障碍物都清除掉了，毕竟自家的老板武开云都招惹不起的存在，下面的小物业那就更招惹不起了。事实上，当物业经理把方寒准备结婚的消息告诉武开云之后，还得到了武开云的表扬和赞赏。方寒呢？彭东海一手拿着鸡蛋，一边吃着，一边左右找着，怎么不见方寒了？刚才还在啊，可能去卫生间了吧。小寒，彭东海四处喊着，这都六点半了，准备一下就该出发了。北花林苑这边距离龙家还是比较远的，最主要的是过了七点之后就开始进入早高峰了，中间有路段堵车还是比较严重的。接亲这边都是讲究及时的，最晚车队要在11点半之前返回北花林苑，也就是说车队要在9点半之前抵达龙家，这样才能保证准时返回。什么事？方寒从新房里面出来了，刚才外面喊吃饭，新房内的人都出去了，方寒也就一个人躲在新房和龙雅欣聊着天。方寒可以发誓，消息是龙雅欣主动发过来的，而不是他主动询问。昨晚睡了没？
这是龙雅新发的消息，发消息的时候是6:10。肯定睡了呀，不睡今天怎么接亲呀？万一打瞌睡，在车上睡着了，到了你家门口，打开车门，一嘴的哈喇子，那不是给你丢人了吗？你就贫吧。龙雅新一边偷笑，一边打字。原本还打算给你说点消息，既然你这么贫，那我就不管了，到时候被人刁难，可别怪我。这就迫不及待了。方涵也笑呵呵地打着字。其实不用着急的，哪怕不举行婚礼，咱们不也没什么区别吗？小宝宝都有了。滚。董雅欣回了一个字，就懒得搭理方涵了，这家伙太气人了。正好彭东海在外面喊，方涵也不和董雅欣聊了，出了新房。你这边不去收拾一下吗？我刚才冲了个澡，等会儿换身衣服就行。方涵看了看时间。不还早吗？化妆师来了。彭东海和方涵正说着，婚纱店的老板带着化妆师过来的。方医生，找个空房子，咱们这就开始准备吧。我还要化妆呢。方涵愣了一下，他只知道龙雅欣今天肯定是需要打扮的，男方这边不都是自己洗把脸，然后换身衣服完事吗？虽然自己是第一次结婚，可他也是参加过别人的婚礼的，规矩都懂，肯定需要化妆。老板急忙招呼。原本是不需要的，方涵这边也没那方面的要求，他这不是特意过来巴结的吗？被化妆师拉进卫生间，又是一番收拾，等出来就已经是7点了。这会儿老方同志、方老爷子、田玲女士还有方田丫头也都到了。这边是方涵的新房，接亲自然是从这边出发，出发之前还是有一些仪式的。客厅正中央八仙桌上面放着老方家祖先的牌位，还有方老爷子父母的照片，两边是大红蜡烛，摄像师这边也已经到位了。叩拜祖先，叩拜方老爷子和父母，然后一家人合照。之后伴郎团的接亲团成员集合，在主持人的动员下，一群人就浩浩荡荡地开始出发了。一边跟着队伍往下走，人群中还有人低声交谈。我没看错吧，刚才的主持人是华夏医药栏目的韩磊。没看错，正是韩磊，今天的摄像组就是华夏医药的拍摄组成员。跟在人群中的阮云飞也没管是谁问的，径自回答道。其他一些人可能只认识韩磊，可阮云飞可是认识拍摄组的一些人的，今天这边两台摄像机都是华夏医药节目组的摄影师。我去，华夏医药的摄影师韩磊当主持人，我累个擦擦。方涵的同学不少都是医生，自然知道华夏医药栏目意味着什么，这会儿都是惊讶的不行。结个婚竟然是华夏医药的队伍，这是要上节目吗？上节目肯定是不可能的，韩磊这次也是以私人身份来的。阮云飞这次倒是没有吃味，解释道，你们觉得方涵结婚，华夏医药这边来人，韩磊主持，或许很了不起，可事实上这次的主持对韩磊和华夏医药来说，那也是很难得的。之前阮云飞对方涵的牛逼其实还没有太深的概念，哪怕是在培训班的时候，阮云飞也对方涵有些不服气，后来才慢慢的服气了。这次方涵结婚，阮云飞原本是没打算来的，倒不是因为他矫情，而是他觉得他和方涵的交情真的不深，交情不深，人家结婚却眼巴巴的过来，多少有些巴结的意思。阮云飞是不想让自己显得这么没面子的，可阮尚坤却让阮云飞来了，而且是强制性的。借用阮尚坤的原话，得道者多助，失道者寡助，一个人的能力再强也要有人帮衬的，像郭老当年也有罗元辰、郑学平等人帮衬，在年轻一辈中，方涵无疑是其中的佼佼者，和方涵交好有好处没坏处。要是没有燕京之行，阮云飞可能会把自己带入到郭文渊的角色，可有了燕京之行，阮云飞明白自己爷爷的意思，方涵就是他们这一辈人中的郭文渊，而和方涵走得近，关系好，那就有可能成为罗元辰、郑学平。所以阮云飞来了，为了照顾自己那一丁点可怜的自尊心，阮云飞还是先找了个借口到了东海省，然后联系了晋博。听说晋博和尚文明也要来，这才跟着顺便来了。嗯，给人的意思就是我其实不想来，是被晋博拉着来的。可昨天到了郭文渊那边，阮云飞算是真的见识到了方涵的可怕。原本阮云飞觉得尚文敏亲自过来都有些大题小做了，可到了郭文渊那边，罗元辰、周同辉都来了，还有全老、马老、王老等人。根据罗元辰几个人的说法，晚上8点多郑学平也会过来，再加上后来来的叶向云等方涵的几位师兄以及孙秋白，郭文渊那边露面的大拿真的是相当多了。就昨天那边的那些大佬，哪怕是他们阮家有什么事，都不可能去那么多人的，最起码他们家和全老等人就没什么交情。
这还只是郭文渊那边，那么其他地方呢？可以预见，今天方寒的婚礼现场肯定是名医云集，大佬众多，而韩磊能在这种场合当主持，就能给一些大佬留下一个印象。嗯，韩磊和方寒关系不错，有了这个印象，华夏医药栏目在燕京也能得到一些人的照顾。小韩，方寒走在前面，一群人跟在后面，正准备上车的时候，老方同志却突然把方寒叫到了一边。怎么了？方寒看到老方同志的脸色有些不对劲，急忙问道。这会儿已经有一些贵客到了，刚才李丹那边有人传话，有人上50万的礼。这会儿时间其实还早，来的贵客不算多，这个点来的大都是方家的亲戚朋友，田玲女士的娘家人，这些人随礼都不算太多，毕竟家境也就一般。可刚才云玉峰却突然来了，算是来的大人物中来的较早的一位。婚礼现场帐篷入场那边是随礼的地方，方家自然有安排人登记什么的，而且还要记名字，到时候会把礼单贴在帐篷边上，让所有人都看到。结婚有多少人随礼，随了多少礼，这也是人脉的一种体现，特别是农村结婚，大都是这个样子的。500、800的这些倒是无所谓。刚才云玉峰到了随礼的那边，走上前就放了一张支票。负责登记上礼的是袁明明、孙大圣等宝方医馆那边的一群人，看到云玉峰放的支票，袁明明和孙大圣瞬间就惊呆了，他们几乎是看了好几遍。50万啊，这他妈真的是有些吓人了。当然孙大圣几人也只是觉得这里有点重，倒也没觉得什么，还准备登记，还好关宝成正好路过看到了，先把云玉峰请到了边上喝茶，急忙找到了老方同志。之前李丹这一块，无论是方家还是彭东海，其实都没在意，也没多想，结婚随礼这都是常态了，关系好多随一些，关系差少随一些，随多少礼和关系远近、家境好坏有关系，都不怎么计较。可50万这就不同了。关宝成马上就想到，今天可能还会来的一些类似于云玉峰这样的名流富豪，每个人50万不多，来10个人，今天礼金就上500万了。而且方寒认识的这个层次的人很显然不止10个，结个婚收几千万的礼，这要是传出去同样很不妙。第1515章上线。老方同志听到的时候同样吓坏了，作为拆迁的狗大户，老方同志现在已经算不上穷人了，上千万家产还是有的，可结婚有人随了50万的礼金，这还是把老方同志吓得不轻。在老方同志看来，结婚随礼这种事那就是礼尚往来，3万5万的其实都比较罕见了，毕竟他们家一没有生意往来，二不是高门大户，儿子也就是个医生，50万礼金，一个人50万，儿子说了今天保守120桌可能还不够，粗略就按照1000人算，不说一个人50万了，就是一个人5万，儿子结完婚就可以养老了。这是老方同志还做不得主，所以急忙来问方寒。小方，陈国忠和关宝成也过来了。陈国忠今天来的比较早，今天这边负责招待这一块是需要陈国忠帮衬的，这个是婚前方寒去拜访陈国忠的时候陈国忠就说过了，不是方寒想到帮忙才去找陈国忠，而是陈国忠提醒的。主要是今天婚礼，方寒这边来的客人比较多，而且比较杂，可以说是什么层次的人都有，像方家以前的一些亲戚，方寒的一些同学，这些人大都是最底层，像医院的一些科主任，这些就算得上是中层了，类似于云玉峰、柴四耀这些人，那就是有身份的一些人了，还有罗老、全老等人，可以说各个层面的人都有，所以今天这边是需要一位体面人来照顾的。方家的亲戚朋友、方寒的同学这些不说，特别是方寒治疗过的一些患者，各医院的一些主任，主任里面那也是分层次的，苏学文、谭广平之流那就是顶尖专家了，这些人来了该去哪儿休息，该怎么招呼，人家来了总不能像无头苍蝇一样乱转吧。方寒家这边无论是老方同志还是方老爷子，其实都是没经过这种场面的，来了人人家是干什么的，是什么人，方寒家里人这边都可能不知道，结婚这种事又不存在报幕的，来了什么人还喊一下某某集团的某董事长、某省医院的副院长谁谁谁，当然作者本人其实是很想都介绍一下的，上千人前面带个头衔，哪怕只带个地名加名字，差不多就能凑几万字了。针对这种情况，方寒这边适合招待的人其实一个是郭文渊，一个是陈国忠，老师如父，在今天这个场合，陈国忠和郭文渊都算是方寒自家人长辈，出面招呼很合适，郭文渊年龄大了跑来跑去撑不住，
也就陈国忠最合适了。哪怕是柴思、耀云、玉峰这些人，大多数陈国忠都能认识，哪怕不认识，互相一介绍，那都能知道对方。身份层面是对等的，换了老方同志。说某某集团，老方同志还真不一定知道某某集团是多大规模的。还有各大医院的来人，陈国忠也大都认识。陈国忠接待不会显得对一些人不重视，也不会冷落人家。云玉峰这个是陈国忠也是才知道，也急匆匆过来了。这事我都没注意。方涵也有些懵，说实话，云玉峰过来他都是不知道的，这属于不请自来了。云玉峰是方涵的患者，患者和医生之间可以有友谊，可好歹要打交道呀。方涵和云玉峰都没打过交道，结婚自然不会邀请人家了。可站在云玉峰的角度，方涵治好了他的癌症，那可是等于救了他的命。这次方涵结婚，对不少人来说其实都是机会。平常在医院送礼方涵不收，太贵重影响不好。今天结婚，不少人都是想着过来随个礼，多随一点，感谢方医生治好了自己的病。这样子云玉峰都觉得50万有点少了，这个头不能开，传出去影响太坏了。陈国忠道，要是单纯方涵这边其实还好一些，医生很多人虽然也都敏感，可医生收入不等，开豪车住豪宅很多人都能理解，越是厉害的医生越挣钱嘛，不出事谁还能去举报人家住豪宅。最关键的是方涵的新婚妻子是龙雅欣，龙雅欣是刑警，这就很关键了。之前两人是男女朋友，这下就是一家人了。那么这个礼是因为方涵的救命呢，还是因为龙警官的职务呢？虽然刑警队队长在云玉峰这些人眼中都不算太大的官，可其他人不这么认为。这样吧，今天随礼超过500的全部不收。方涵想了想道，完全不收就有些矫情了，定个上限这样比较合适。那咱们家亲戚呢？那谁儿子结婚我还随了1000呢？老方同志下意识就有些不乐意了。礼尚往来，除了方涵这种情况，人家大多数人结婚收礼之所以收的理直气壮，那是因为收回来的礼一部分是自己随出去的，还有一部分是即将要随出去的，都是自己的钱，只是把平常攒的零钱收回来聚一块，就显得有点多，你不给人家随礼，人家傻了给你随礼。已经身家千万的老方同志，一年前其实还只是穷老师，心态其实还没怎么转变过来。别人家有事我随了1000，今天我儿子结婚收他500，我多亏呀我。方涵和关宝成、陈国忠都愣了一下，他们其实对方涵这个上限还是比较认可的，谁想老方同志竟然有意见。这样吧，爸您找个咱自家人过去，凡是咱家的亲戚朋友随意，其他人上限500，不能多了。方涵无奈的道，那行就这样吧，时间不早了，你赶紧出发。老方同志这才点了点头。方涵这才上了车，头车缓缓而动，后面的车紧紧跟上。接亲的车辆不多，也就10车，龙家那边的亲戚不算多，一部分还有车，10辆车也就是走个形式。随着头车而动，前面锣鼓声已经开始响起，现在市区禁止燃放烟花爆竹，所以也就没有鞭炮齐鸣的场景。物业这边其实是做好准备的，方涵结婚也没有不长眼的过来查这边违规了，不过方涵也不打算搞什么特殊化，有些事是没办法，鞭炮这种事能避免那就避免了。云总，陈国忠和关宝成目送着车队离去，这才到了帐篷那边，云玉峰也站在外面看着远去的车队。陈校长，云总来得够早啊，我让人带您上去坐坐。陈国忠笑着招呼。我这，陈国忠还拿着支票，随礼的把他的支票又退回来了，这让云玉峰觉得很没面子，送礼竟然没送出去。云总，您的心意我明白，方涵也明白，不过您这个礼真的是太贵重了。我也就是表达一下方医生对我的救命之恩，之前没机会，结婚也有人管。云玉峰倒也不是不知道深浅，主要是方涵也就是个医生而已，随礼这种事只要自家人不宣扬，其实也没人知道。您的心意我们收到了，礼是真的太重了。那行吧，入乡随俗。云玉峰很无奈，只好点头。云玉峰这边刚安顿好，其他一些客人也都陆陆续续的到了。来的是一群人，谭广平、苏学文、千晓林、张家豪等，他们住一个酒店，也就一起来了。陈校长，谭主任，陈国忠这边招呼着。一群人到了之后，自然是先随礼，这是惯例了，随礼的地方也显眼。我就5000吧。一般结婚随礼大都是现金，这个陈国忠等人也都准备了，而且还是红包包好的。谭主任您这是让我们大出血啊。苏学文开着玩笑。
谭主任5000，那不是逼着我们也5000吗？说着几个人都开始拿礼金。几位，不好意思，今天这边规定随礼最多500，多了不收。袁明明不认识谭广平，这些人说话也是不会拐弯，有什么说什么，不过很客气。最多500。谭广平一愣，这还有觉得礼金多的？在谭广平看来，自己随5000正正好，不算多也不算少，以他们和方涵的关系，再加上他们的收入，还真没想什么1500的这个数。谭主任要是觉得少了，要不把剩下的4500给我？陈国忠和这些人要比云玉风熟，笑着开玩笑。想得美你。谭广平只好拿出500放在桌上。谭广平。几个人刚才也只是意外了一下，倒也没计较，方涵这边有上限，那也有自己的考虑，这一点反而让谭广平等人更为欣赏方涵了。是这边随礼。柴四耀这会儿到了边上。柴四耀是海亚那边的，陈国忠还真没认出来，还没来得及打招呼，柴四耀已经把一张支票放在了桌上。柴四耀。边上谭广平下意识看了一眼，眼睛瞬间就直了。100万。我勒个去。这一下谭广平总算是明白方涵这边要设上限了。他们这些人随礼其实算是中规中矩，按照交情和收入，5000块不算多，可要是来个人就扔100万，这他们真的有些吓人了。柴思瑶扔了支票，说了名字，转身就走，他是打算先自己找个地方待着，婚礼开始再过来。先生。袁明明急忙喊。先生等一等。我这边你不用管，等会儿婚礼我会过来的。柴思瑶还以为袁明明是大招，招呼他去喝茶或者什么的，笑着摆了摆手，说了一声又打算走。谭广平等人都傻眼了，这谁啊，这么好。第1516章专业对口。蒋医生，这钱真不能收吗？老方同志站在不远处轻声问着蒋立强。之前那个50万，这位又是100万，老方同志真是眼热的不行啊。虽然数目吓人，可这毕竟是钱啊，这年头谁和钱有仇？自己一不偷二不抢的，儿子结婚有人随礼，就这么往外推，是不是有点傻？要是一两个人，其实倒也无伤大雅，就怕人太多。蒋立强也羡慕的不行，别说50万100万了，都像谭广平几个人那样，每个人5000块，算下来都不少了。要是不设上限，按照今天这个情况，方涵这个婚结完，就能拿着礼金去新疆边上挑别墅了。也是。老方同志点了点头，钱虽然好，可真要是超过自己的极限，那就让人不怎么踏实了。礼桌旁边，柴四耀这会儿也正愣着。最多500。柴总是吧？陈国忠急忙上前打招呼。我是方涵的老师，江州医科大的校长陈国忠。陈校长。柴四耀急忙伸出手。海亚柴四耀。这下陈国忠就知道是谁了，笑着道。谢谢柴总能来参加小芳的婚礼，心意到了就行。刚才玉峰集团的云总也到了，我带柴总您过去，先和云总聊一聊。行吧。柴四耀也是明白人，人家设上限，那自然有人家的道理。玉峰集团他见过一次，原本以为没熟人，现在有熟人，那就去聊聊吧。柴四耀被李小飞带着去了楼上的房间。柴四耀这边刚走，其他人也都陆陆续续的开始来了。明阳集团的秦建明，平海集团的云冲平，盛隆集团的武开云，江华制药的，江平医疗器械的。这些人来都是带着支票来的，哪怕是随礼最少的，准备的也都是10万，到了之后自然又是一番解释。还有万江医院的院长梁群峰等其他一些医院的副院长、科主任。临近9点的时候，莫文渊带着罗元辰、全老等人也到了北华林院。全老、王老、郭老。陈国忠急忙迎上去招呼。今天这边是小陈在接待。全老笑呵呵的开着玩笑。是啊，小芳这边忙不开，我这个当老师的自然要帮忙嘛。陈国忠笑着道。瞧瞧瞧瞧。罗元辰笑着对郭文渊道。同样是老师，看看人家陈校长早就过来这边帮忙了，你这边姗姗来迟啊，这是就打算吃酒席？我今天就是带着嘴来的。郭文渊笑呵呵的道。你们要是不乐意，不乐意那也没办法。说着话，一群人也到了礼桌边上。没急着行礼，全老倒是先看着桌上的礼单，这会儿帐篷边上也有贴的名单，毕竟随礼的人多，已经占了不少地方了。谭广平500。张家豪500。这些人都是商量好的吧？全老哈哈一笑道。忒小气了些，老头子我随1000，人家娃娃结个婚还不能收个礼。
边上知道全老的人都忍着笑，这位老头子那真是双标啊。这也是边上随礼的数目都不多，最多的也就1000，还是方寒的几个舅舅们的，其他人都是500，全老这是看了心中高兴。不好意思，这边最多500，多了不能要。袁明明都有些紧张了，他哪怕情商再低，那也知道这些人都是大人物。500？全老一愣，觉得面子有些挂着不住。这是谁定的？我说全老，人家所有人都是500，您可不能特殊化。陈国忠笑着道，那边不是有1000的吗？那个彭东海都随了5000了。彭东海和方寒的不少同学都是昨晚随的礼，自家人来得早，彭东海是随的多的，5000，彭化村其他人都是3000、5000的。方寒的同学大都是1000，叶明晨和阮云飞几个人还没来得及随礼。全老也不是真的不食人间烟火，5000这个线其实是全老能认可的极限了，再加上大多数都是500，全老也就觉得合适。这会儿自己要随1000，这边却不允许，他就不乐意了。人家那要么是同学，要么是自家村里人，礼尚往来，其他人最多都是500。陈国忠笑着解释，我这也礼尚往来，我孙子结婚，小芳她赶不来。全老有些底气不足了，行了，别给人家孩子添乱了。王老笑着道，我觉得小芳这样就挺好，随礼嘛，意思就行，你随1000，显得你钱多，要不帮我也随了。这边全老几人还在说着笑，冷不丁外面却传来一阵吵闹声。江寒，是江寒，江寒来了。几个老人家走出去往外看，只见一位30岁左右的青年，长得挺帅气，还有人护着向这边走来，边上围观的一些年轻人正在呼喊什么江寒。全老有些不明白，今天这儿还有个叫江寒的结婚，那是一位明星，挺有名的。孙秋白在边上给全老解释，请了明星来助阵。全老问，关宝成已经听李小飞说了昨天机场的事情了，知道这位老人家什么性子，急忙道，是来参加方寒婚礼的，前2年受了伤，是方寒给治的。看到江寒，关宝成其实还是有些尴尬的，他和方寒第一次认识其实就是因为江寒，这小子人缘这么好。全老这才点了点头，人家小芳小小年纪能有这么大名气，可不是靠某人的学生，也不是靠吹捧，而是自己实打实拼出来的。罗元辰笑着道，我文渊没好气的笑骂，直接说，别指桑骂槐。郭老、全老，咱们几位先上去吧。陈国忠笑着招呼，走吧，随个礼上去找方老头。罗元辰笑着道，方寒的这个爷爷我可是一直只闻其名未见其人呢，去看看方老爷子在哪儿呢，过来招呼一下这几位老人家。陈国忠对关宝成道，我带着去吧。关宝成点了点头。车队出了北华林苑，走着早就规划好的路线，显得是不怎么堵车的，路绕得远了些，不过却好走，不过快到龙家的时候还是堵了一会儿。9点1刻新车这才到了龙家小区门口。来了，新车来了。龙家这边也早就有人候着了，看到婚车过来，有人已经开始喊了，姐妹们，方医生到了，大家都准备好。王小云就守在小区的单元门口，大声地招呼着，单元门口还放着一张桌子，这是他们准备的第一关。龙家这边自然也给物业打了招呼，嫁女，所以车队到了之后也没怎么停留，直接就到了单元门口。新车在单元门口正中停稳，龙家有人急忙画了线把新车围起来，这也是规矩。方寒打开车门下了车，阮云飞、叶明晨等伴郎和接亲团也都下了车，比方寒下车还早。一群人迅速就到了单元门口，这就开始拦人了。石宝来还是第一次经历这种阵仗，觉得有些好奇，笑着走上前问，都不让进门，这什么意思？是要红包吗？江晨做事往自己衣服里面一伸，要红包的找我啊。说着还往远处走了2步，这是打算用红包吸引人，然后趁机突破第一道防线。王小云那边却没人上当，我们今天可不要红包。王小云等一群女生盯着方寒，笑吟吟的，方医生，您今天想要取走我们龙队可没那么容易。那我现在回去来得及吗？方寒开着玩笑，趁着酒席还没上，我现在赶紧让撤了，还能省点钱。想得美。女警们不少都是第一次和方寒打交道，没想到方寒竟然还这么幽默。王小云笑着道，方医生，我们可都是警察，您这要是赶走我们就告您骗婚，马上抓起来。我去，警察惹不起啊。方寒，我们同情你。其他人也都笑着起哄。
你们这不是为难人吗？不让我进，也不让我回，我这是进退两难。方寒笑着道。陈雪红笑着道。方医生，您要驱走我们龙队，那就看您的本事了。我们龙队那可是我们警局的一枝花，女英雄。我们这边设了三关，您要是闯过去了，那我们就不为难，您要是闯不过，放我走。方寒接了话。呀，陈雪红瞬间就被方寒接的把后面的词忘了。方医生，咱们先来第一关。王小云一挥手，就由女警端了三个一次性杯子放在了面前的桌子上。我们今天也不故意刁难，方医生您是医生，伴郎团也都是医生吧，我们就考考你们的专业，这三个杯子里面都是中药，你们上三个人，要是能尝出里面都有什么药材，猜对两个，这第一关就算过了。我去，有人爆了一句粗口。这个有意思，谁想的？方寒也愣了一下。说实话，对方这个关卡还真的是让人意外，竟然是专业对口。只不过想要通过汤药判断出里面都是什么药材，这个难度可不低啊。这一波操作有猜到的没，没猜到的投票了。第1517章，我不敢。这还不算刁难。显范笑盈盈的看着王小云。美女姐姐，你知道这个有多难吗？靠着熬好的汤药辨别出里面都有哪些药材，这第一关的难度就不小了。虽说辨别草药，明白药理，知道每一种中草药的药性和药效，是中医人应该掌握的基本功，可能达到靠着汤药猜出里面都有什么药材，那还真不是一般人能做到的。放在以前，这一点其实也不算难，可放在现在，那真的是太难太难了。以前的人学医，基本都是从学徒工干起的，在诊病开方之前，先从采药抓药开始，同时还要学会炮制，只有明白药性药效，才有资格坐堂开方。以前的不少中医名家，那都是亲自尝过很多草药的，什么药什么味道，什么药效等等。可现在，有多少医生能做到这一点？现在的中医医生，大都是高考之后进入学校，然后学习理论，最多在书上看一看草药什么样子，什么味道，在一些课上，老师会让大家看一看实体，偶尔尝一下，这已经是极限了。准确地说，现在大多数的年轻中医人对药效、药性的理解都是来源于教材，来源于课本，很多中医医生生病少的话，自己都没喝过多少中药的。这种情况让靠着汤药辨别里面都有什么药材，在场的或许只有。显奋一愣，再愣，我去，他竟然有点小看方寒这边的伴郎团了。他自己是没这个本事，可方寒绝对是有的，算一个。原本显奋觉得除了方寒再没人了，结果看到叶明晨和阮云飞几个人，他就愣住了。方寒这小子运气真不是一般好啊，竟然来了这么几位助攻。你叫谁姐姐呢？王小云却不乐意显分对自己的称呼，哼道。看你的穿着，也是伴郎吧，有本事就上前试试，没本事一边去。好吧，本人认怂。显分也不生气，笑呵呵地退到了边上。今天这个场合，本就是玩闹，也不至于生气。阮云飞和晋博叶明晨其实已经有些跃跃欲试了，都是年轻人，谁还没点虚荣心？原本这次来，阮云飞几个人以为也就是凑个热闹，没想到方寒这个婚竟然这么有意思，女方竟然弄出了这么有意思的关卡。这会儿边上人不少，同时还有不少方寒的同学，当着这么多人的面，阮云飞几个人自然是很想表现一下的。方医生，您算一个，其他人只要是伴郎，都可以是一试，请吧。王小云笑盈盈地看着方寒。方寒上前一步，看着三个一次性杯子里面的汤药，看了看，然后又退后两步。我说不会是泻药吧？这要是把我肠子拉肚子，你们龙队那边不好交代。放心吧，绝对不是泻药。陈雪红笑着插嘴。冒昧问一下，这是什么时候的药？阮云飞问道。昨晚的。王小云笑着道。放心吧，今天龙队大婚，我们不至于弄什么泻药，汤药是昨晚准备的，最多隔夜。说着王小云看着方寒问，方医生，您是医生，您说说昨晚的汤药放到今天尝一尝，不会拉肚子吧？说不准呀。方寒笑着道。方医生，不准赖皮，这第一关过还是不过？陈雪红笑着问。过肯定要过。方寒笑着道。还好啊，还好我是个医生，我要是卖农药的，这个婚怕是不敢结了。众人又是一阵哈哈大笑。这会儿边上已经围了不少人了，都在看热闹。还别说，王小云想出的这个点子确实很不错，这第二关第三关先不说，第一关就很有意思。诸位同学，诸位好友，今天我就靠你们了，谁来？
方寒向后退了两步，回头向边上的伴郎团求助。这个太难了吧。徐茂成上前看了两眼，也果断耸回来了，他是没这个本事。施宝来也是上前看了两眼，果断耸了，他都不是医生，哪有这个本事。我说美女姐姐，你们这有点为难人啊，这可是高难度。是啊，咱们换简单一点的。边上跟着前来的不少人都在起哄，方寒这些同学中确实不少都是医生，不过大都是刚工作一两年，这第一关的关卡对他们来说还真是很难很难。我先试试吧。叶明晨笑嘻嘻地走上前，分别在三个杯子口看了看，然后确认。美女姐姐，真没泻药？不准叫我姐姐，长得比我还老。王小云不乐意叶明晨的称呼。人家女警才27、28岁，叶明晨都33了。那叫小妹妹吧，小妹妹，看你这样子，也是伴娘吧。都说伴娘伴郎，地久天长，或许过了今天，咱们也是一家人呢。一家人何必为难一家人？叶明晨笑着道。呸，谁和你一家人，要是就快点，耽误了及时，我们可不负责。好吧，那我就先试一试。说着叶明晨端起一个杯子，轻轻抿了一口，在嘴里砸巴了两下，然后吐了出来。真苦啊，话说能先给我颗糖吗？叶明晨苦着脸。来，鉴于你的勇气，姐姐赏你颗喜糖。王小云递了一颗糖给叶明晨。叶明晨撇了撇嘴，自己叫姐姐不行，现在自称姐姐倒是没毛病了。叶明晨拿着糖倒是没有急着吃，而是一边慢慢回味。边上不少人都盯着叶明晨，等着叶明晨说答案。这第一关的难度不低，这会儿大家都好奇叶明晨究竟能不能猜中。我说猜中有奖励吗？叶明晨问。要是猜中了，我们姐妹里面你选一个，给你一次请客吃饭的机会。陈雪红笑着道。兄弟们，机会难得，能不能脱单可能就在今天了。有人笑着喊。快说。王小云催促。我说这谁想的方子呀。叶明晨砸吧砸吧嘴，把糖扔进嘴里，这才缓缓道。紫草、苏木、威灵仙，这是清热解毒、滋阴泻火的方子呀，还加了黄连，怪不得这么苦。叶明晨说的时候，几个女孩子正拿着一个单子对照着。呀，一个女警惊呼一声，这个声音大家不用问都知道什么意思，这是猜对了。我去，厉害了。不愧是叶老的孙子，果然厉害。是啊，这一次全国评选的名医，名不虚传啊。方寒这边不少同学都在交谈着。王小云也有些惊讶，竟然被人猜出来了。为了今天这个关卡，王小云那可是绞尽脑汁，弄这几个药方的时候他还打听过，能有这个本事的人真的不多，在王小云看来也就方寒。第一关肯定是过不了的，没想到人家随便出了一位其貌不扬的，竟然猜对了。厉害呀，真是人不可貌相。王小云夸赞道。叶明晨。小妹妹，咱夸人能把后面半句话去掉吗？这话说的，什么叫人不可貌相？下一位，速度。陈雪红催促道。晋博看了一眼阮云飞，阮云飞也看了一眼晋博。你来吧。晋博推了一下阮云飞。阮云飞没有叶明晨那么多话，只是笑了笑，走上前端起另一个杯子，轻轻抿了一口，然后细细品味。水牛角、生地黄、原参、竹叶心、麦冬、丹参。应该是清盈汤，清盈解毒，透热养阴。说完，阮云飞就退了回去。几个女孩子继续照着单子对照，然后大眼瞪小眼。又对了。王小云吃惊的不行，不是说这个很难吗？怎么人家随便上个人就猜出来了？王小云，你是不是内奸？陈雪红质疑道。我。王小云张了张嘴，她都有点怀疑自己是不是内奸了。因为知道自己这边有方寒认识的人，同时也怕龙雅欣偷偷告密。这个元方王小云可是一直藏着的，汤药都是用密封袋密封，上面写着编号。也就是说，在刚才之前，这个元方也只有王小云一个人知道。了不起啊，阮主任确实厉害。是啊，咱们这边有阮主任、叶医生，好几位全国名医，看来警察姐姐们是失算了。几位美女姐姐，这第一关我们算是过了吧？方寒笑着走上前问，是不是应该请我们上去喝杯茶了？王小云咬着牙，好不甘心呀，这么容易第一关就被人家闯过了，一丁点悬念都木有。小姐姐，还不让吗？要不第三杯也让人帮你们猜猜。方寒这边有人高声喊。可以啊。王小云本就不甘心，都没有见到方寒出场，自己的关卡就被人打穿了，真没面子，既然有人喊，他正好借坡下驴。
说着，王小云看着方寒。方医生，这第三杯不算关卡，你们已经过了。不过这第三杯您来试试，不仅要说出都有什么药，还要说出剂量，敢不敢？我不敢。方寒很直接的道。都通关了，干嘛还浪费时间呀？王小云。方寒拒绝的这么干脆，让王小云很是意外。方医生，您是不是男人呀？第1518章，内奸。关于自己是不是男人这个问题，方寒觉得这位女警同志有点飘，如此质问自己上司的老公，前程堪忧啊。今天这个场合，本就不是方寒自己出风头的时候，那是属于伴郎伴娘们的，作为新郎，自然还是要低调。规规矩矩的把新媳妇接回家就行了。叶明晨和阮云飞上场，第一关已经毫无悬念的通关了，方寒自然懒得再继续了。更何况这个很没眼色的女警同志还增加了任务难度，这是打算干嘛？让新郎打一打伴郎的脸，用心极其险恶。方寒发誓自己肯定不会上这种当，打击自己伴郎团的积极性，毕竟后面还有关卡的说。以这位极其没眼色的女警能想出如此出奇的法子来刁难自己，方寒坚信后面肯定还是团战，个人英雄主义是行不通的。小妹妹，愿赌服输，是不是该让路了？边上方寒这边，其实有不少人倒是想看一看方寒出手，不过也有明眼人，显奋笑着上前一步，对王小云几个人说道。显奋是知道以方寒的水平，对方的这个刁难应该不算问题，但是却有些让人家阮云飞和叶明晨难堪了。方寒结婚，阮云飞能来，那就是客人，怎么能让客人难堪呢？姐妹们，撤。王小云大手一挥，一群女孩子这才很是不怎么甘心的撤走了。先进了电梯，方寒这边有人眼疾手快，还是被人拦住了。毕竟医生们在全身反应速度这一点，可能真不如人家女警。等方寒一群人进了电梯，抵达龙家所在的楼层，刚才的王小云一群人已经再次在龙家门口设下了第二关。我卡，这一关不会是悬丝诊脉吧？这个可有点玄幻了。看到龙家门口的布置，不少人又是一愣，门口弄了一个帘子，帘子把里面包裹得严严实实的。帘子前面放了一张桌子，很显然这一关应该是盲诊。至于其他人说的悬丝诊脉只是开玩笑，这个本就是吹嘘出来的，并不符合实际。凡是懂中医的人都知道，中医诊脉分清中重三个力道，三根手指用不同的力道来感受寸关尺的脉搏，力道是不断变化的。以前因为男女有别，给女人手腕上放纱巾这倒是事实，悬丝诊脉那就完全不现实了。不碰触患者怎么用三种不同的力道，靠着三根线简直就是扯淡。方医生，这一关还是三局两胜。王小云依旧是主持，毕竟点子是他想出来的。你们这边依旧是出三个人，隔着帘子摸脉，判断里面是是男是女，身体是不是健康。小妹妹，这个我就要提醒你一下了，你这个说法很外行呀。徐茂成上前一步笑着道，所谓十人九病，什么叫身体是不是健康？这个健康的标准是什么？要说是不是健康，我不用摸都能说不健康，肯定多少有点小毛病。王小云，这个他还真不知道，不过徐茂成说的确实很有理，这一点王小云倒是承认。十人九病，现在的人或多或少都有点小毛病，只不过有的问题不严重，有的问题严重，有的问题无伤大雅，今天有明天没有的，不怎么受重视罢了。王小云还没想好怎么回答呢，徐茂成又道，再说了，今天方寒和龙警官大婚，来的人肯定都是健健康康的，人逢喜事精神爽，哪怕有点小病小灾，来了之后那也已经好了。好，说得好。方寒这边一群人纷纷叫好。虽然徐茂成这完全是胡搅蛮缠的说法，可在今天这个场合，那就是要说吉利话，王小云竟然还没法反驳。小妹妹，要不第二关就算我们过了，让大家先进门怎么样？来了这么会儿了，大家都还没进门呢，大冷天的。徐茂成笑呵呵的道，想得美。王小云瞪了一眼徐茂成，想了想道，那换个说法，判断一下里面的人是男是女，是不是有喜，今天我们这边可是来了不止一位已经怀有小宝宝的呢。孕育，不少人都来了兴趣了。边上的韩磊也急忙示意边上的摄像师，之前就有人搞过什么网上验孕，后来还是因为方寒的应答，最后不了了之，今天方寒结婚。大家玩一玩倒是无伤大雅，不过这也是很有趣的事情。谁先来？王小云挑衅地看了一眼叶明晨，然后就给边上的姐妹交代。
今天龙家这边来的女性客人确实不少，还真有怀孕的，只不过之前没安排，现在王小云才让人去安排。小妹妹，我刚才已经赢了一局了，到时候请你吃个饭，这第二局要是再赢了，那是不是就可以看个电影了？叶明晨笑着问。肯定还有第三关，吃饭看电影。那什么，叶医生看来要脱单了。人群中已经开始有人起哄了。现场自然是男性多一些，男人嘛，多少都有些口花花，见了女性，说一些荤段子，讲一些荤笑话，说话开开车什么的。吃饭，看电影，那什么现在已经是很多人都知道的常识了。第一关王小云说了，可以挑个人请吃饭，这第二关看电影岂不是名正言顺，看完电影，大家顺便开个。可可，都懂的。人家女警也不是没见过世面的，那是一点也不怕。王小云笑盈盈的道。可以啊，吃饭看电影，第三关要是你也赢了，咱们也可以找个地方探讨一下人生。不过我先提醒一下，你是在面对一位女警察哦，而且还是刑侦方面的。叶明晨讪讪的摸了摸鼻子，丫丫的，忘记这些小姐姐的身份了，这些小姐姐可不是普通的小姐姐，哪怕真的去找个地方探讨人生，真不一定能占到什么便宜。第二关可以看电影的哦，谁来？王小云笑盈盈的问。要不静博你来吧。叶明晨退了回去。都要有表现的机会嘛，也要让这些警察小姐姐小妹妹知道我们伴郎团人才济济，并非一两个人逞能。好。静博也是不喜欢说话的性子，走到桌子之前坐下。等静博坐下，帘子里面就伸出一只手出来，皮肤白皙，手指修长，一看就是个女孩子的手。静博倒是没有急着伸手摸脉，而是先观察着这一只手，看了差不多五六秒，静博就道，是个男人。王小云一愣，你怎么知道？为什么说是男人？这都没摸脉，甚至都没上手，就这么看了两眼就判断出是男人。靳主任，说说。方涵这边也有人好奇，刚才不少人都判断这绝对是个女孩子，皮肤白皙，手指修长，这么漂亮的小手怎么可能是男人？不仅是个男人，而且是未婚，暂时没有结婚的想法。靳博没有解释，而是继续道。方涵站在边上，脸上带着笑。你也看出来了？显愤轻声问方涵。我不仅看出来了，我还知道是谁。方涵低声道。显愤满脸好奇，这么厉害。你安排的那间？算是吧。方涵点了点头。方涵和显愤说话的时候，静博已经开始解释了。从手指看，对方的小拇指应该长期带有戒指，这一块很明显了。静博伸手一指，这下不少人都看出来了。戴戒指那可都是有含义的，小拇指戴戒指自然意味着单身。王小云气得咬了咬牙，谁安排的人？再看手腕，应该有长期戴手表的习惯，从痕迹来看应该是男士手表。靳博继续道。小姐姐还要继续吗？叶明晨笑盈盈地问王小云。王小云气得不行，掀开帘子把人从里面拉出来了。谁让你进去的？玩玩吗？张小泉讪讪地笑了笑。你气死我了。王小云哭笑不得。王小云是刑警，判断力也是很厉害的，警察们那都是从蛛丝马迹中寻找线索的。刚才靳博没开始说之前，王小云也没怎么上心。随着靳博开始解释，王小云观察了一下就知道是谁了。他毕竟见过张小泉，张小泉的手戒指手表这些很快就把张小泉出卖了。靠，张少。其他人看到是张小泉也都目瞪口呆，之前还以为是女孩子呢，没想到是张小泉。张小泉个头不算高，皮肤也很白，娇生惯养，这手自然是白皙如玉，手指修长，乍一看还真和女孩子没什么区别。张少什么时候走的？方涵这边不少人昨晚都见过张小泉的，张小泉昨晚在方涵那边好像两三点了还在，这一转眼跑这边挡门来了，站一边去。王小云瞪了一眼张小泉。龙雅欣的这些同事不少，张小泉都认识，怕龙姐姐自然也就怕这些警察小姐姐。张大少笑了笑，乖乖站一边去了，不过还是给靳博竖了一个大拇指。你很厉害，果然是内奸啊。显愤强忍着笑，轻声对方喊道。昨晚张小泉和靳博几个人都接触过，当医生的同样注重细节，更何况靳博这种高手，可能靳博也早就猜出里面是谁了吧。还有一更可能会晚点，等不了可以明天看。第1519章，气不气？小姐姐，早就告诉你了，我们这边可是藏龙卧虎。徐茂成笑着对一群女警道。
看到没有，这位云州省的阮云飞阮主任，这位东海省的靳博靳主任，这位秦州的叶明晨叶医生，再加上方涵，那可是今年部委评选出来的全国名医。第一关轻松过关，第二关的一轮又以这种方式通过，现在方涵这边不少人都有些膨胀了。第二个人谁来？王小云咬着牙，失策了呀，自己这边的关卡倒是没什么问题，可就是情报系统太差了，竟然没有搞清楚伴郎团的阵容。徐茂成没说，王小云还没注意，徐茂成这么一说，王小云才注意到阮云飞几个人果然都是有些面熟，是前一阵部委评选出来的名医。正所谓窥一斑而知全豹，王小云等人其实对中医有多厉害没太大概念，他们只知道方涵很厉害，方涵尚且那么厉害，那么和方涵一起被评选为名医的几位又岂是浪得虚名。这位小妹妹，显范笑着道，我说你这种表情可不好，今年你们是真有福了，来了这么多医界的年轻新秀，阮主任等人那可都是单身的钻石王老五，抓住机会，你们也脱单有望，或许你们生命中的如意郎君就在对面。对面伴娘团那边不少人确实已经开始窃窃私语了，显范虽然是开玩笑，可说的话那绝对是真的。今天这边阮云飞、靳博、叶明晨那可都是杏林界的精英，要是有哪位妹子真能和阮云飞几个人对上眼，也确实算是千里有缘来相会了，哪怕显范自己那也是相当优秀的。当然阮云飞等人眼头高，虽然刚才这个开玩笑那个开玩笑，可能不能有这个缘分还真不好说。少废话，下一位谁来？王小云气呼呼的，有种挫败感，这会儿他的好胜之心还被激起来了，自己绞尽脑汁想的法子难道就真的刁难不住方涵这边？结婚嘛，关卡什么的其实就是活跃气氛，哪怕方涵这边过不了关，难不成这个婚还能不结了？可关卡被人轻易通过，女警们还是很有些不服气的。我来吧。叶明晨这次倒是没推脱，上前一步坐在了椅子上，王小云这次还确认了一下没人捣乱，这才放心，自己这边内奸不少的，张小泉那个家伙他都没注意。开始吧。帘子里面伸出一只白皙的手，这次这只手倒是没有张小泉那么白，手指也没那么修长，不过给人的感觉还是像女人的。叶明晨只是随意的一看，女人，孕妇。王小云这边好几个女孩子目瞪口呆，为什么？方涵这边也有人震惊的不行，刚才靳博好歹还观察了一下，然后才下了结论，叶明晨这好像就是很随意的一扫然后就下了结论了，这么草率吗？还是说又是熟人？还是内奸？显范都有些奇怪了，轻声问方涵，这次不是？方涵最初也有些意外，然后很快就想明白了，笑着道，叶明晨有点意思，答案我说了，就说对不对吧。叶明晨挑衅的看着王小云，你先说为什么，你根据什么判断的？王小云气呼呼的问。这下不少人都明白了，叶明晨这是说对了，要不然对方不应该是这个表情。为什么呀？叶明晨站起身笑着道，你们设了关我闯关，答案说出来，对了就过，不对就不过，我干嘛要说原因？我就不说，让你晚上睡不着。你？王小云气得牙疼，趁着没人注意，有人已经掀开了帘子，里面坐着一位女人，女人见到帘子被掀开也站起身来笑了笑，确实是孕妇，女人年龄不大，27、28岁，长得挺好看的，初怀其实也不明显，但是确实初怀了，应该怀孕4个月左右了。你要不说原因，我就不算你过关。王小云瞪着叶明晨，今天我说了算。小妹妹，你这就是输不起了，要是这样闯关还有什么意思？就是说话要算数嘛。方涵这边不少男生都笑呵呵的，这个一句那个一句。行了小云，愿赌服输。陈雪红拉了拉王小云，很是客气的对叶明晨道，叶医生，这一关算你们过了，不过好歹满足一下姐妹们的好奇心呗，这么和女孩子计较可有些失了风度了，还是这位小姐姐说话我喜欢听。叶明晨笑了笑道，很简单，总共3局，第一局我们赢了，第二局你们自然是不会轻易让我们赢，肯定是要找个真正的孕妇刁难一下我们，如果我没猜错，你们还准备了什么手段吧？比如胳膊肘加个东西，或者自己伸手在胳膊肘的地方捏一捏，电视上的桥段多了，作弊的手段不难学。碰咚。叶明晨正说着，还在桌子后面呢站着的孕妇都笑了，胳膊肘掉下来一根白萝卜，还真被叶明晨说对了，打算作弊，胳膊肘加个东西，要是压住脉搏确实是会影响医生诊脉的，
这样的桥段很多电视剧中都有，不算罕见。你就不怕猜错了？王小云这下恍然大悟，这家伙是猜的，自己倒是忽视了这一点。他是打算刁难方寒这边，看看方寒这边的真本事，谁知道人家不摸脉，猜的。上一句禁播其实也是通过细节判断的，叶明晨那是根据一些人的心理来分析。所以说，医生诊病手段很多，并不一定非要用什么常规手法。猜错了不是还有一局吗？怕什么？叶明晨很是随意的道。三局两胜，最多1-1打平，我们还有机会。说着，叶明晨还笑呵呵的对王小云道。只可惜，我猜对了，气不气？行了，少说两句，再说我怕你会挨打。显奋急忙把叶明晨拉了回来，这个家伙，看把人家小妹妹气的，真是不懂得怜香惜玉。那什么，美女，我们是不是算过关了？显奋笑着问王小云。撤。王小云咬了咬牙，大手一挥，一群人撤了进去，方寒这边众人总算是进了龙家的房门了。第1520章，渣男。这群丫头真是瞎胡闹。方寒这边一大群人进了门，龙家这边就有人开始招呼了。来，先喝点热茶，还有鸡蛋。说着话，已经有人从厨房端了两大盘喜蛋出来。现在很多地方结婚都是流行吃喜蛋。方寒这边来的人不少，除了伴郎团，还有带各种礼物的，拿东西的，这会儿一部分人先去喝茶吃喜蛋了。方寒和伴郎团以及接亲团一大群人则是到了龙雅欣的房间门口。龙雅欣房间的门倒是没人拦，门开着。到了门口，方寒就被一大群人拥簇着进了房间。进了门，方寒就看到龙雅欣一身洁白的婚纱坐在床上。化妆师这边也是根据情况给龙雅欣画的是淡妆，龙雅欣本就漂亮，这么一打扮，再加上一身婚纱，真的是美艳动人。人都说结婚这一天的女人是最漂亮的，果然不错。方寒的不少同学其实都是没见过龙雅欣真人的，有的在电视上见到过，像阮云飞等人那是完全没见过的。这一刻，不少人都有些羡慕方寒了，就像是女孩子羡慕龙雅欣一样，看着美艳动人的龙雅欣，只要是个男人肯定也会羡慕方寒。新娘子好漂亮啊。是啊，方寒真是好福气，羡慕死我了，今天我就不该来，见到新娘子这么漂亮，我以后还怎么找女朋友呀。龙雅欣脸上带着淡淡的笑看着方寒。今天的方寒同样相当的帅气，两个人真的是郎才女貌，天造地设的一对。不是说设了关卡吗？怎么这么快就上来了？王小云，你是不是放水了？龙雅欣笑着问。虽然从抵达龙雅欣小区到进门已经描述了好几章几万字了，但是事实上时间才过了一小会儿，从第一关到第二关加起来还不到20分钟。王小云咬着牙，真的是太气人了。小云轻敌了，没想到方医生那边是藏龙卧虎，方医生都没出手，前两关就被轻松通关了。赵曼妮捂着嘴笑道，就那点出息给我丢人。龙雅欣笑骂道。其实看到阮云飞几个人，龙雅欣就猜到了。昨天知道王小云的关卡的时候，龙雅欣其实还替方寒捏了把汗，早上还打算给方寒透露消息呢。毕竟这次王小云的关卡是三局两胜，要是没有阮云飞三个人，单靠方寒那是很难过关的。我给龙队丢人了。王小云羞愤的道。呀，不是说三关吗？这就直接认输了。方寒这边不知道谁嘴长喊了一句，方寒急忙看了过去，这不是惹事吗？今天这个场合，男方最好还是老老实实本本分分的怂一点好，要不然真的容易出幺蛾子。果然，这边话音落下，王小云就道，谁说我们认输了？说了三关就三关，别看你们进门了，龙哥的鞋子你们想要拿到手，那还必须老老实实过第三关。新娘子在床上是光着脚的，出门肯定要穿鞋子，藏鞋子这也是很多地方的风俗了。事实上刚才进门，方寒这边不少人已经开始在房间翻找了，只可惜没找到。前面两关虽然通关了，可不得不承认，人家女警们也不是吃素的，藏东西也有一套。让你嘴长。江峰笑着给了徐茂成一拳。我不开口，人家也不会轻松让我们过关好吧。徐茂成苦笑，自己这是撞枪口上了。王小云道，第三关依旧是三局两胜，你们赢一局，我们给你们一只鞋子。出招吧，妹妹。叶明晨已经有些膨胀了，笑呵呵的开口道，完全是一副目中无人的架势。王小云粉拳一握，气呼呼的看着叶明晨，叶明晨急忙后退两步。先说好，咱们文斗不武斗，
你要是找我单挑，我还真没把握。众人一阵哄堂大笑，大男人说打不过女人，可能也只有面对这些女警们才会如此吧。姐妹们，上道具。王小云拍了拍手，大喊一声，我去，我靠，卧槽。三位同样穿着婚纱，看上去打扮的一模一样的女孩子从外面走了进来，方寒这边一群人急忙让开一条道。三个女孩子站到了龙雅欣的床前面。这是送福利吗？取一送三。方寒这边有人笑着道。谁说的？说话的这个以后给我盯紧了，要是有什么做一奸犯科什么的不良行为，马上送进去再教育。龙雅欣对王小云道。好的，龙队，我都记住了。我勒个去。施宝来吓得急忙后退两步，一把抓住方寒的胳膊。老同学，你这个媳妇厉害啊，哥们今天就不该来。三位盖着盖头的新娘子，这一关考什么？显份也很是郁闷的对方寒道。我说方寒，别人结个婚最多红包喝酒什么的，你这结个婚，大家跟着你一起来考试来了，而且还是高难度的。晋博淡淡的插嘴。是啊，小师叔，你这个婚结的真是比上战场还难呀。叶明晨也笑着道。叶明晨这句话可算是被王小云抓住了。小师叔，小子，你竟然叫方医生小师叔，那是不是要叫我们龙队师奶呀？我们都和龙队姐妹相称，小子叫声奶奶听听。我去。叶明晨急忙后退两步。我参加个婚礼，这要认七八个奶奶回去，我爷爷还不揍死我。众人一阵哄堂大笑，要不是叶明晨的爷爷是叶向云，真的不适合拿出来开玩笑，这会儿估计有不少人已经开始开车了。先说说吧，这一关怎么过？徐茂成笑着问。说实话，大家这会儿都好奇着呢。进来三个穿婚纱的新娘子，这是要干什么？难道和第二关一样？按照今天这边的套路，应该是一关比一关难才对，这第三关应该不简单吧？这一关，王小云甜甜一笑，这一关只能方医生一个人闯关，在龙队面前就不需要你们这些伴郎表现了，要表现自然是方医生表现。还好还好。叶明晨夸张地叫了一声。是啊，也该新郎表现了。众人都齐齐地出了一口气。方寒，上吧，我看好你，前两关你都躺赢，这一关总算该你了。显份伸手一推方寒。说吧，怎么来？方寒只能上前，然后很是不满意地盯着王小云。美女，我记住你了，等今天过了，我天天吹耳边风，让我媳妇给你穿小鞋。哈哈哈。众人一阵大笑。王小云委屈地看向龙雅欣。龙队，您不会过河拆桥吧？放心，不会。龙雅欣笑着道。那我就放心了。王小云拍了拍胸口。边上赵曼妮笑着道。龙警官肯定不会过河拆桥，因为在今天这世上，你一直是拖后腿的，属于敌对关系，不存在过河拆桥。就是人家龙警官盼着嫁人呢，你这边这个官那个官，明显是不想让人家过河。方寒这边也有人起哄。早就知道你是内奸了。王小云笑着看了一眼赵曼妮，然后对方寒道。三位伴娘，每一位伴娘都有一个方面和我们龙队一样，方医生您分别找出来，找对一样给你一只鞋。说着王小云还笑着道。方医生，这一关算是福利局了，我们可是很照顾你的。一个方面比如呢？方寒问。比如身高，比如鞋子的大小，比如体重。陈雪红笑着道。方寒一拍额头。我去，这么难？方寒，这个不难吧？石宝来道。这一关人家小妹妹没说错，真的算是福利局了。之前两关是真难，这一关这算是比较常规的关卡了。很难。方寒偷偷看了一眼龙雅欣。你穿多大的鞋子？龙雅欣瞪了方寒一眼。我去，方医生，你不会不知道龙警官穿多大的鞋子吧？体重不会也不知道吧？这么说身高也不知道？边上这个一句那个一句。方寒，这要是你都不知道，那真的没人能拯救你了。显份同情地拍了拍方寒的肩膀。谁没事操心那个干什么？方寒苦着脸，他还真不知道。体重的话大概有数，毕竟报过，身高和鞋码。真的有些为难方医生了。还好龙雅欣知道方寒的为人，换了别的新娘子，单单这一点估摸着这婚礼就完了，自己的身高和体重这些都不知道，一点都不关心自己啊。要不换个关卡。方寒看着王小云。文的武的都可以，单挑群殴不限制。这方面方医生是很自信的，就这些小丫头他一个可以打十个。
前面那种关卡，阮云飞等人都能过，对他来说更是小儿科了。方医生过分了。王小云瞪着方寒，虽然方医生您很帅，可是你这么不把我们龙队当回事，我们可不乐意了。就是不能这么放过方医生，太过分了，必须声讨。渣男。冷不丁不知道谁来了一句，方寒是满头黑线。我去，自己这就渣男了。